食安，同时保护产业，同时加强对外贸易的做法。如果没有好好的来跟国人同胞报告，阻挡，是不是国人同胞就没有办法完整的知道国人同胞能不能接受，也请三思。在蔡总统领导下，台美关系一直大力的改善，有突破。美国国务院次卿昨天也已经到了台湾，这是继美国卫生部长来台后，美国最高国务院最高层级的官员打破四十几年来第一次到台湾来，这是很难得。我们也会借这个机会，就双边互惠所共同关切的问题交换意见。我看到海巡署海委会主委交来的陈署长的书面辞呈，讲得很清楚，他是因为家庭因素，我们很关心他，也希望他能多保重，也谢谢他这一段期间为国家服务的辛劳。我们看到台美关系一再有突破，而且我们也看到美国一再在各个方面大力挺台，而且各方面不同领域，像卫生领域的卫生部长，像外交领域的国务院最高层级官员都来台湾，这都是突破，我们都乐意看到，也非常欢迎。台湾是世界上很重要的一个成员，我们也一直做自由世界很好的典范，同时我们也是世界大家庭中很负责任的一员。如果能让台湾扩大国际空间，多所参与，相信对世界的方方面面都会有很大的益处。比如像我们台湾防疫有成，我们口罩帮助了很多的国家，如果以台湾防疫的经验来提供给世界参考，一定会有帮助。以台湾在世界上的经贸实力，如果让台湾很大空间的参与世界各个贸易组织活动，不要受政治干预，一定会更好。同时其他的方面，台湾都有很好的经验跟成就，也可以跟世界分享，我们也乐意负担国际的责任。国际如果不要因为中国政治因素的干扰，台湾可以有更多的贡献，我们也努力要这样做。劳工是对国家重大贡献的国人同胞，政府对劳工朋友非常尊敬、感谢、关心，政府对劳保一定会负最后的给付责任，请劳工朋友放心。政府若无倒，劳保就袂倒，这你放心，请放心，谢谢。
今天到立法院来的专案报告是国民党提议，经朝野党团一致同意签字，邀请我来，我也来了。如果不让我上台报告，那会不会让外国人批评是出尔反尔？而且到立法院报告，也是借此向国人同胞报告，让国人知道未来政府会怎么样保护国人食安，同时保护产业，同时加强对外贸易的做法。如果没有好好的来跟国人同胞报告，阻挡，是不是国人同胞就没有办法完整的知道国人同胞能不能接受，也请三思。在蔡总统领导下，台美关系一直大力的改善，有突破。美国国务院次卿昨天也已经到了台湾，这是继美国卫生部长来台后，美国最高国务院最高层级的官员打破四十几年来第一次到台湾来，这是很难得。我们也会借这个机会，就双边互惠所共同关切的问题交换意见。我看到海巡署海委会主委交来的陈署长的书面辞呈，讲得很清楚，他是因为家庭因素，我们很关心他，也希望他能多保重，也谢谢他这一段期间为国家服务的辛劳。我们看到台美关系一再有突破，而且我们也看到美国一再在各个方面大力挺台，而且各方面不同领域，像卫生领域的卫生部长，像外交领域的国务院最高层级官员都来台湾，这都是突破，我们都乐意看到，也非常欢迎。台湾是世界上很重要的一个成员，我们也一直做自由世界很好的典范，同时我们也是世界大家庭中很负责任的一员。如果能让台湾扩大国际空间，多所参与，相信对世界的方方面面都会有很大的益处。比如像我们台湾防疫有成，我们口罩帮助了很多的国家，如果以台湾防疫的经验来提供给世界参考，一定会有帮助。以台湾在世界上的经贸实力，如果让台湾很大空间的参与世界各个贸易组织活动，不要受政治干预，一定会更好。同时其他的方面，台湾都有很好的经验跟成就，也可以跟世界分享，我们也乐意负担国际的责任。国际如果不要因为中国政治因素的干扰，台湾可以有更多的贡献，我们也努力要这样做。劳工是对国家重大贡献的国人同胞，政府对劳工朋友非常尊敬、感谢、关心，政府对劳保一定会负最后的给付责任，请劳工朋友放心。政府若无倒，劳保就袂倒，这你放心，请放心，谢谢。
这十八千吃起来，拢来做阿好吧？今天到立法院来的专案报告是国民党提议，经朝野党团一致同意签字，邀请我来，我也来了。如果不让我上台报告，那会不会让外国人批评是出尔反尔？而且到立法院报告，也是借此向国人同胞报告，让国人知道未来政府会怎么样保护国人食安，同时保护产业，同时加强对外贸易的做法。如果没有好好的来跟国人同胞报告，阻挡，是不是国人同胞就没有办法完整的知道国人同胞能不能接受，也请三思。在蔡总统领导下，台美关系一直大力的改善，有突破。美国国务院次卿昨天也已经到了台湾，这是继美国卫生部长来台后，美国最高国务院最高层级的官员打破四十几年来第一次到台湾来，这是很难得。我们也会借这个机会，就双边互惠所共同关切的问题交换意见。我看到海巡署海委会主委交来的陈署长的书面辞呈讲得很清楚，他是因为家庭因素，我们很关心他，也希望他能多保重，也谢谢他这一段期间为国家服务的辛劳。我们看到台美关系一再有突破，而且我们也看到美国一再在各个方面大力挺台，而且各方面不同领域，像卫生领域的卫生部长，像外交领域的国务院最高层级官员都来台湾，这都是突破，我们都乐意看到，也非常欢迎。台湾是世界上很重要的一个成员，我们也一直做自由世界很好的典范，同时我们也是世界大家庭中很负责任的一员。如果能让台湾扩大国际空间，多所参与，相信对世界的方方面面都会有很大的益处。比如像我们台湾防疫有成，我们口罩帮助了很多的国家，如果以台湾防疫的经验来提供给世界参考，一定会有帮助。以台湾在世界上的经贸实力，如果让台湾很大空间的参与世界各个贸易组织活动，不要受政治干预，一定会更好。同时其他的方面，台湾都有很好的经验跟成就，也可以跟世界分享，我们也乐意负担国际的责任。国际如果不要因为中国政治因素的干扰，台湾可以有更多的贡献，我们也努力要这样做。劳工是对国家重大贡献的国人同胞，政府对劳工朋友非常尊敬、感谢、关心，政府对劳保一定会负最后的给付责任，请劳工朋友放心。政府若无倒，劳保就袂倒，这你放心，请放心，谢谢。
去进行。有关质询期间之顺序及人数，均依例授权议事处办理。主持人游锡坤、蔡其昌，协商代表柯建民、郑运鹏、钟嘉宾、林奕华、林维洲、郑丽文、郑正乾、张其禄、赖香伶、高鸿安、邱显智、陈娇华、王婉玉，宣读完毕。请问联会对以上查委党团协商结论有没有异议？无异议，通过。报告联会，109年8月19日查委党团协商结论列入记录。109年9月14日查委党团协商结论经决定如下：一、各党团同意定于9月18日星期五举行第十届第二会期第一次会议开议日。本会期自9月18日星期五起，每周五及次周二视为一次宴会，国事论坛及临时提案依往例处理。周五上午9时到10时为国事论坛时间，周二下午5时至6时处理临时提案。执行期间，周二下午1时50分至20时30分处理临时提案。第一次会议不举行国事论坛及不处理临时提案。10月6日星期二及13日星期二两天合并为一次宴会。二、本院组成立法院修宪委员会，依政党比例，由民进党党团推派22人，国民党党团推派14人，民众党党团推派2人，时代力量党团推派1人组成。请各党团于9月30日星期三中午12时前，将委员名单送交议事处会诊。三、9月18日星期五，邀请行政院院长率同相关部会所长列席，提出有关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美国猪肉及牛肉进口专案报告，并被质询。质询人数由民进党党团推派11人。国民党党团推派7人，民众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党团各推派1人进行。未参加党团委员都优先发言。执行顺序依例授权议事处处理。上述名单请于9月17日星期四中午12时前送交议事处会诊，议事视同放弃。四、9月22日星期二，邀请行政院院长率同各部会所长列席进行施政报告，并被质询。报告后随即进行政党质询。当日质询人数由民进党党团推派4人，国民党党团推派2人，民众党党团及时代力量党党团各推派1人进行。质询顺序依国民党党团、民进党党团、时代力量党党团、民众党党团之顺序轮流交叉方式进行。有关质询时间、质询期间之顺序人数，均依例授权议事处办理。报告委员会，因程序委员会以本次会议议事组成报草案送验。送宴会处理，现有党团依本院议事成立，分别对本次会议议事制程草案提出异议，现在进行并截止收案。先进行报告事项部分，请议事人员宣读党团之提案内容。首先宣读国民党党团提案。本院国民党党团针对本第一次院会建议增列报告事项共8案，如下列附表，顺序授权议事处依序排列，是否有当进行公决。继续先读民进党党团提案。本院民进党党团针对第十届第二会期第一次会议议事日程，拟请照议事日程草案通过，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联会对国民党党团所提增列报告事项提议通过有没有异议？好，没有异议，便提议照案通过。本次会议议事日程报告事项照国民党党团提议通过，其余报告事项照议事处
编领议程草案通过，继续处理讨论事项部分。现在处理国民党党团增列讨论事项提议，共两案，先进行第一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国民党党团针对本第一次会议建议增列讨论事项，将有鉴于蔡政府于8月28日以无预警闪电式开放瘦肉精美猪及30月龄以上美牛进口台湾，一时间全民变大闷锅，食安问题变大炸锅。蔡政府号称最会沟通的团队，立马变成最会欺骗的团队。研究认识已知含莱克多巴胺，为俗称瘦肉精。剧烈的争议，食用过量会出现恶心、肌肉颤抖、血压上升、心悸、乏力及症状，绝非。而食用量大的牛肉仍全面禁止，南韩至今仍限制30月龄以上的美牛进口。瘦肉精容易蓄积在猪肝、猪肾、猪肺等内脏部位，而国人喜好食用内脏，贸然开放将使食安风险提高。我国养猪业好不容易脱离口蹄疫困境，生鲜猪肉渴望重启万休，若再发生瘦肉精滥用问题，不但会冲击国内的食品安全，也将会扼杀猪肉出口契机。蔡总统经轻松以一句“时空环境改变”就开放进口，直接打脸当初向全民保证所说“我绝对不会牺牲猪农的利益”，是今非今是昨非还是昨非今是？全国人民无不睁大眼睛、张大耳朵，要听到蔡总统诉说其中的转折。蔡总统为讨好美国政府，不惜牺牲国人健康，在美国大选前大幅度开放，是有什么黑箱秘密无法公开透明？原要求院会做成决议，请蔡英文总统需针对8月18日以无预警闪电式开放瘦肉精美猪及30月龄美牛进口台湾一事，至日立法院进行国情报告，向国人说明清楚，并再次重申如何保障国人的食安问题，请公决案立为讨论事项第一案，并于行政院院长提出有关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美国猪肉及牛肉进口专案报告，并被质询前先行处理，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联会对国民党党团之提议有没有异议？好，无异议，那本提议就照案通过。现在处理国民党党团增列讨论事项提议第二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议内容。本院国民党党团针对本第一次会议建议增列讨论事项，将鉴于民进党蔡英文总统520续任总统以来，已在众多重大政策上摒弃民主价值及蔡英文总统过去对全民的承诺，尤其蔡总统曾说过开放进口美国含有莱克多巴胺猪肉的问题言之过早，维护国人健康基本立场不会退让，不会牺牲猪农利益，会与产业沟通，会与人民沟通，会与在野党沟通，会与国会沟通，结果上任以来一向都没有做到。卫福部近期更在专业公告美猪进口突袭全民，且预告日期只有7天，蔡政府为何要撕毁2016年上任以来对外宣示法规命令应公告60日的政治承诺？蔡政府打着民主反民主，企图再一次利用国会多数剥夺全民的健康，蔡英文总统必须为自己倒行逆施的作为负起全部的政治责任，向全民公开道歉。
辩论会上，郭开承诺对美谈判会公开透明，谈判每个阶段都会与全民沟通，原建请院会做成决议，要求行政院公开对美谈判开放含有莱克多邦胺出售进口台湾的过程。后续台美双边贸易会谈应秉持公开透明原则，每月向立法院提交书面报告，另请蔡英文总统针对黑箱开放含瘦肉精美出进口一事公开向国人道歉，请公决案列为讨论事项第二案，并于对行政院院长提出有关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美国猪肉及牛肉进口专案报告，并被质询前先行处理是否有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请问联会对国民党党团之提议有没有异议？好，无异议，贬提议，照案通过。本次会议议事日程讨论事项照国民党党团提议通过。报告委员会，依9月14日协商结论，定于9月18日星期五，邀请行政院长提出有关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美国猪肉及牛肉进口专案报告，并被执行。即9月22日星期二，邀请行政院院长进行施政报告，并被执行。本次会议议事日程确定。现在进行报告事项，请林秘书长宣读第一会期第15次会议及第一次临时会第3次会议议事录。立法院第10届第一会期第15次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9年5月29日上午9时至9时17分，10时至11时58分，下午20:30至5时9分。地点：本院议场。出席委员：邱委员、陈延典111人，请假委员、副委员昆奇等2人，列席官员：行政院院长苏贞昌等42人。主席院长游锡坤报告事项。第一案宣读本院第10届第一会期第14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第2至315案均决定交付相关委员会审查之，交付相关委员会。第316至326案为经济委员会等所提之报告案。第325案、第326案为行政院等函送本院委员提案之原处情形。执行事项：甲行政院答复部分46件，乙本院执行部分40件。行政院院长报告施政方针，并答复质询。其他事项：本院朝野党团针对中国列过香港立法会进行通过香港版国安法，导致香港情势急剧恶化，港人安全自由权益为代，经协商发表共同声明。立法院第10届第一会期第一次临时会第3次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9年7月20日上午9时1分至9时15分，下午20:30至12时。7月21日上午9时至12时11分，下午1时至。7月22日上午10时54分，地点：本院议场。出席委员、立委员、贵民等111人，请假委员、副委员昆奇等2人。主席院长游锡坤、副院长蔡吉昌报告事项。第一案宣读本院第10届第一会及第一次临时会第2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讨论事项：第一案决议制定通过，第二案、第三案均决定修正通过。其他事项：本次会议议事录呈照议事处编撰草案通过。二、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延长开会时间供养案，一案不予通过，一案不予处理。民进党团提议延长开会时间供养案，均予以通过。宣读完毕。报告委员会，
针对第一会期第十五次会议及第一次临时会第三次会议议事录，并无委员或党团提出错误或遗漏之处，作以下之宣告：第一会期第十五次会议及第一次临时会第三次会议议事录均确定。报告委员会，现在先处理国民党党团增列部分，请宣读第一条。第一案，第一案，本院委员赖世葆等二十六人拟具《国军老旧眷村改建条例》第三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好，针对第一案，大家有没有意见？无意见，我们就通过。请宣读第二案。第二案，本院委员赖世葆等三十人拟具《中华民国宪法增修条文》第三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修宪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好，第二案，大家有没有意见？无异议通过。第三案。第三案，本院委员赖世葆等三十人拟具《中华民国宪法增修条文》第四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修宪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好，第三案无异议通过，请宣读第四案。第四案，本院委员赖世葆的二十五人拟具《政府财务法》第九十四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交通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好，第四案无异议通过，请宣读第五案。第五案，本院委员赖世葆的二十二人拟具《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二十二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好，第五案有没有异议？好，报告委员会，第五案，现有国民党党团提议进户恶毒，由国民党团负责召集协商，请问委员会有没有异议？有异议，我们就进行表决，按铃七分钟，并分发表决卡。第五案那个治安法进步二度，
现在针对国民党团提议禁户恶毒，由国民党党团附着召集协商进行表决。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记名表决时间一分钟，现在开始。表决结果：出席97人，赞成41人，反对56人，赞成者少数，不通过，便按照议事处意见通过。现在进行第六案，请宣读。第六案，本院委员温玉霞等20人拟具《学校卫生法》第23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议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好，有没有异议？好，无异议通过。现在进行第七案，请宣读。第七案，本院委员张玉美等17人拟具《学校卫生法》第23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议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好，第七案无异议通过。现在请宣读第八案。第八案，本院委员张玉美等17人拟具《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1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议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报告议会，增列报告事项第八案，现有国民党党团提议禁户恶毒，与相关提案并案协商，请问联会有没有异议？
好，有异议进行表决。现在针对国民党党团提议进入二读与相关提案并案协商进行表决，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记名表决时间一分钟，现在开始。反对。表决结果：出席93人，赞成33人，反对56人，弃权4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照议事处意见通过。报告委员会，本次会议报告事项记载于议事录顺序，授权议事处调整。现在继续处理原列报告事项，请先读第二案。第二案，本院委员张亮未见的20人拟具学产基金管理条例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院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好，无异议，通过，请先读第二案、第三案。第三案，本院民众党党团拟具《中华民国刑法》删除第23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请先读第四案。第四案，本院民众党党团拟具《刑事诉讼法》第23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请先读第五案。第五案，本院民众党党团拟具《公教人员保险法》第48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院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请先读第六案。第六案，本院民众党党团拟具《学校卫生法》第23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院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报告事项第六案，现有提议进入二读，由民进党党团负责召集协商，请问院会有没有异议？好，没有，没有啦，民众党的。好，有异议哈。那我们就进行表决。现在针对民众党党团提议进户二读，由民众党党团负责召集协商进行表决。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记名表决时间一分钟，现在开始。反对。
表决结果：出席94人，赞成36人，反对56人，弃权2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照议事处意见通过。请宣读第七案。第七案，本院民众党党团拟具《幼儿教育及照顾法》第25条条文修正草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报告事项第七案，现由民众党党团提议进入二读，由民众党党团负责召集协商，请问院会有无异议？好，有异议，我们进行表决。现在针对民众党党团提议进入二读，由民众党党团负责召集协商进行表决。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记名表决时间1分钟，现在开始。反对。表决结果：出席94人，赞成36人，反对56人，弃权2人，赞成者少数。本案不通过，那照议事处意见处理。请宣读第八案。第八案，本院民众党党团拟具《儿童及少年福利与权益保障法》第83条条文修正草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好，报告事项第八案，现有民众党党团提议进入二读，由民众党党团负责召集协商，请问院会有无异议？有。好，有异议，进行表决。现在针对民众党党团提议进入二读，由民众党党团负责召集协商进行表决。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记名表决，记名表决时间1分钟，现在开始。反对。表决结果：出席94人，赞成38人，反对56人，弃权0人，赞成者少数，不通过。本案照议事处意见通过。请宣读第九案。第九案，本院民众党党团拟具《集会游行法》修正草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请宣读下一案。第十案，本院委员洪生汉等16人拟具《国籍法》第19条条文修正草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请宣读下一案。第十一案。
本院委员林岱化等16人拟具《营造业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见请会将内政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下一案。第12案，本院委员审发会等19人拟具《警察奖赏条例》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见请会将内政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13案。第13案，本院委员审发会等19人拟具《政风机构人员设置管理条例》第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14案。第14案，本院委员李桂敏的25人拟具《中华民国刑法》删除第140条及第141条条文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下一案。第15案。本院委员李桂敏的25人拟具《公务员服务法》增订第22条之二条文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下一案。第16案，本院委员洪孟凯的18人拟具《教育基本法》第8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下一案。第17案，本院委员洪孟凯等17人拟具《幼儿教育及照顾法》第46条及第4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18案。第18案，本院委员洪孟凯等18人拟具《儿童及少年福利与权益保障法》增订第108条之一条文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19案。第19案，本院委员洪孟凯等17人拟具《儿童及少年性剥削防治条例》第39条、第44条及第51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司法及法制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20案。第20案，本院委员郑丽文的23人拟具《动物保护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经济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下一案。第21案，本院委员郑丽文的20人拟具《人工智慧发展基本法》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下一案。第22案，本院委员郑丽文等20人拟具《行政院组织法》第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下一案。第23案，本院委员郑丽文等16人拟具《数位权与个人资料保护委员会组织条例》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经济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24案。第24案，本院委员曾明宗等20人拟具《货税条例》第12条之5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财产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25案。第25案，本院委员曾明宗等17人拟具《烟酒管理法》第32条及第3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财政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26案。第26案，本院委员曾明宗等16人拟具《税捐稽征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财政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27案。第27案，本院委员曾明宗等19人拟具《公务人员退休抚恤基金管理条例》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28案。第28案，本院委员曾明宗等19人拟具《公务人员退休抚恤基金管理委员会组织条例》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29案。第29案，本院委员曾明宗等19人拟具《公务人员退休抚恤基金监理委员会组织条例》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议通过。第30案。第30案，本院委员江启臣等22人拟具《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4条及第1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报告事项第30案，现有国民党党团提议进入二读，与相关提案并案协商，请问院会有没有异议？好，反对。那有异议我们就进行表决。现在针对国民党党团提议进入二读，与相关提案并案协商，进行表决。现有民进党党团要求进行表决，进行表决时间1分钟，现在开始。
表决结果：出席95人，赞成39人，反对56人，赞成者少数，不通过。本案照议事处意见通过。请宣读第31案。第31案，本院委员徐志荣等18人拟具《再生医疗制剂管理条例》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建议请会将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32案。第32案，本院委员高嘉瑜等20人拟具《冷冻空调业管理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建议请会将经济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33案，本院委员高嘉瑜等17人拟具《涉外民事法律适用法》第46条及第46条之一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建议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34案，本院委员管碧玲等21人拟具《国家海洋研究院组织法》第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建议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内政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好，无异通过。下一案。第35案，本院委员林德福等29人拟具《中华民国宪法》在修条文第2条及第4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建议请会将修宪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36案，本院委员林德福等29人拟具《中华民国宪法》在修条文第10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建议请会将修宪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37案，本院委员林德福等21人拟具《传染病防治法》第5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第38案。第38案，本院委员廖婉如等19人拟具《劳工保险条例》第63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报告委员会。报告事项第38案，因提案委员来函撤回，本案作如下决定：同意撤回。请宣读下一案。第39案，本院委员廖婉如等20人拟具《就业保险法》第19条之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第40案。第40案，本院委员林长佐等19人拟具《威权统治时期不当没收财产返还条例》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41案，本院委员曾明宗等30人拟具《中华民国宪法》增修条文第5条、第6条及第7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修宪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42案，本院委员曾明宗等16人拟具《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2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43案，本院民众党党团拟具《儿童青少年福利与权益保障法》第107条及第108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44案，本院民众党党团拟具《社会工作司法》第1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45案，本院委员李卫民的28人拟具《产业创新条例》第10条之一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经济财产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46案，本院委员李卫民的27人拟具《所得税法》第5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财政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47案，本院委员李卫民的28人拟具《国民法官法》第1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48案，行政院司法院函请审议《中华民国刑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及《中华民国�刑法施行法》增订第7条之3条文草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49案，行政院考试院函请审议《警察人员人事条例》第35条之一及第36条之一条文修正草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内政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管理条例修正草案，议事处意见拟请会将财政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一案。第51案，行政院函请审议《教育部组织法》第6条及第9条条文修正草案请审议。
第九条条文修正草案案，议事处意见您请议会将由司法及法制教育及文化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52案，行政院函请审议法务部防疫研究所组织法第二条及第五条条文修正草案及法务部司法官学员组织法第二条及第八条条文修正草案案，议事处意见您请议会将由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53案，行政院函请审议中央选举委员会组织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议事处意见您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内卷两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54案，行政院函请审议修正世界贸易组织 WHO 政府采购协定 GPA 附录一台湾澎湖金门马祖个别关税领域承诺开放清单附件清案，议事处意见您请会将外交及国防经济交通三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55案，行政院函请审议中央政府严重特殊传染性肺炎防治及纾困振兴特别预算第二次追加预算案109年1月15日至110年6月30日案，议事处意见您请会定期举行会议，邀请行政院长、主计长、财政部部长及相关部会首长列席报告编制经过，并被质询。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56案，行政院函请审议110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含附属单位预算及总计表业绩分营业部分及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三级特别预算案案，议事处意见您请会定期举行会议，邀请行政院院长、主计长、财政部部长、国家发展委员会主任委员及相关部会首长列席报告110年度施政计划、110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及中央政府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第三级特别预算案编制经过，并被质询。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57案，审计部函请审议中华民国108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据附属单位决算及总计表审核报告、中央政府流域综合治理计划第三级特别决算审核报告、中华民国107年度至108年度案，议事处意见您请会定期举行会议，邀请审计长列席报告审核经过，并被咨询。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58案，司法院、行政院函请审议刑事补偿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议事处意见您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59案，司法院函请审议公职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议事处意见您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60案，考试院函请审议公务人员训练接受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议事处意见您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61案，考试院函请审议公务员服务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议事处意见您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62案，行政院函请审议国军退出官兵辅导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议事处意见您请会将外交及国防委员会审查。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63案，监察院函请审议监察院国家人权委员会职权行使法草案及监察法第26条条文修正草案，并撤回109年5月12日函送本院审议之监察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案，议事处意见您请会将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前送之监察法部分条文修正草案统一撤回。宣读完毕，通过下案。第64案，行政院函为前经本院审议通过之身心障碍者权利公约正体中文版行贿与补正案，议事处意见您请会将外交及国防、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处理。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65案，行政院函请本院推举11名至15名社会公正人士组成课程审议会委员审查会，议事处意见您请院会就朝野党团协商会议处理。宣读完毕，无异通过下案。第66案，本院人事处函送立法院第十届第二会期各委会召集委员选举时间地点表，时间109年9月23日星期三上午9时至12时，地点如下：内政委员会红楼202会议室，外交及国防委员会红楼301会议室，经济委员会红楼101会议室，财政委员会群贤楼9楼大礼堂，教育及文化委员会群贤楼101会议室，交通委员会红楼201会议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红楼302会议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群贤楼801会议室。议事处意见您请院会照案通过。宣读完毕，无异通过。报告院会，第67案以下请一并宣读，宣读后除第101、105、107案同意展延审查期限外，其余各案均准予备查。
第六十七案至第七十案为本院外交及国防教育及文化内政委会函，为院会交互处理国防部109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决议等案，业经处理完竣。第七十一案至第八十七案为本院交通内政委会函，为院会交互审查财团法人台湾邮政协会等107年度预算书及相关资料案等案，均已于年度预算执行期间。第八十八案及第八十九案为本院交通委会函，为院会交互审查财团法人台湾邮政协会等107年度决算书案等案，均已于决算法第28条锁定审议期限。第90案为本院内政委会函，为院会交互审查财团法人海峡交流基金会105年度决算书案等案，应已于送达后一年内完成审查之期限，依决算法第28条视同审议通过。第91案至第93案为本院内政经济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函，为院会交互审查相关行政命令，均已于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61条锁定审查及展延审查期限。第94案至第113案为本院经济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内政司法及法制财政委会函，为院会交互审查相关行政命令，均已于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60条锁定审查期限。第114案为本院内政委员会报告审查相关人民团体请愿案，经审查结果不成为议案案。第115案至第130案为行政院函送本院政委员郑前、林委员惠敏、万委员美玲、温委员玉霞、吴委员丽华、江委员启权、陈委员江华、林委员德福、邱委员陈远、陈委员博威、吴委员秦明等所提临时提案之延处进行。第132案为本院民进党党团函，为该党团原推举之陈慕明先生，请辞财团法人公共电视文化事业基金会第七届董监事审查委员会委员，推举肖兴旺先生递补。第133案为本院法制与函送立法院立法委员与外务国会议员联谊会筹组运作办法，咨询事项讲行政院答复部分，行政院函送本院事务委员淑华等所定咨询之书面答复共121件，以本院委员咨询部分，本院赖委员向你等向行政院提出咨询共96件。宣读完毕。委员王定宇声明，对本次之表决与民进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现在进行讨论事项第一案。本案国民党党团建请院会决议，蔡总统致本院进行国情报告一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案内容。本院国民党党团有鉴于蔡政府于8月28日与吴育景、闪电石开放瘦肉精、美猪鸡30月龄以上美牛进口台湾，一时间全民变大闷锅，食安问题变大炸锅。蔡政府号称最会沟通的团队，立马变成最会欺骗的团队。研究实证研究已知含莱克多巴胺为俗称瘦肉精的一种肉品的安全性，在科学上一直有剧烈的争议。食用过量会出现恶心、肌肉颤抖、血压上升、心悸乏力及头晕等症状，绝非蔡总统所说是安全无虞。联合国食品法典委员会系于2012年7月召开莱克多巴胺使用会议，在美国强力运作下，以96票赞成、67票反对，勉强通过莱克多巴胺的残留标准草案，成为联合国食品法典委员会国际标准，会出现极为接近的票数，足见其争议性。目前包含欧盟与中国大陆等多数的国家全面禁用，进口才零检出，牛澳因猪肉使用量少，仅开放来进猪肉，而食用量大的牛肉仍全面禁止。南韩至今仍限制30月龄以上的美牛进口，瘦肉精容易蓄积在猪肝、猪肾、猪肺等内脏部位，而国人喜好使用内脏，贸然开放将使食安风险提高。我国养猪业好不容易脱离口蹄疫困境，生鲜猪肉渴望重启外销，若再发生瘦肉精滥用问题，不但会冲击国内的食品安全，也将会扼杀猪肉出口契机。蔡总统竟轻松以一句时空环境改变就开放进口，直接打脸当初向全民保证所说我绝对不会牺牲猪农的利益，是今世昨非还是除非今世？全国人民无不睁大眼睛睁大耳朵，要听到蔡总统诉说其中的转折。蔡政府为讨好美国政府，不惜牺牲国人健康，在美国大选前大幅度开放，是有什么黑箱秘密无法公开透明，原要求院会做成决议，请蔡
英文总统宣誓队八月十八日以无预警闪电式开放收购金美猪及三十月龄美牛进口台湾一事，至立法院进行国情报告，向国人说明清楚，并再次重申如何保障国人的食安问题，请公决案宣读完毕。依照立法院逐渐行使法第八条第三项之规定，本院本案需交付审查，或进入二读，或不予审议。现在依党团共识，本案进入二读，做以下之决议：本案进入二读，并由国民党党团、民进党党团共同负责召集协商，讨论事项第二案。本院国民党党团建请院会决议，行政院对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猪肉进口等向本院提出书面报告等一案，请议事人员宣读提案内容。本院国民党党团鉴于民进党蔡英文总统吴林续任总统以来，已在众多重大政策上背弃民主价值及蔡英文总统过去对全民的承诺，尤其蔡总统曾说过开放进口美国含有莱克多巴胺猪肉的问题言之过早，维护国人基本健康基本立场不会退让，不会牺牲猪农利益，会与产业沟通，会与人民沟通，会与在野党沟通，会与国会沟通，结果上任以来一向都没有做到。卫福部近期更在深夜公告美猪进口突袭全民，且预告日期只有七天，蔡政府为何要撕毁2016年上任以来对外宣示法规命令应公告60日的政治承诺？蔡政府打着民主反民主，企图再次利用国会多数剥夺全民的健康，蔡英文总统必须为自己倒行逆施的作为负起全部的政治责任，向全民公开道歉。另外，蔡英文总统曾在总统选举政见辩论会上公开承诺，对美谈判会公开透明，谈判每个阶段都会与全民沟通，原建请院会做成决议，要求行政院公开对美谈判开放含有莱克多巴胺猪肉进口台湾的过程，后续台美双边贸易会谈应秉持公开透明原则，每月向立法院提交书面报告，另请蔡英文总统针对黑箱开放含瘦肉精美猪进口一事公开向国人道歉，请公决案宣读完毕。依照立法院之前行使法第八条第三项之规定，本案需交付审查，或进入二读，或不予审议。现在党团共识版本进入二读，做以下之决议：本案进入二读，并由国民党党团、民进党党团共同负责召集协商。陈委员明文声明，对本日之表决与民进党党团意见一致，列入公报记录。报告院会，现在进行行政院院长提出有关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美国猪肉及牛肉进口专案报告，并被执行，请行政院苏院长报告。尤院长、各位委员先进，大家好。正常应贵院邀请，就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美国猪肉及牛肉进口进行专案报告，并被质询，甚为感谢。台湾的经济正站在历史的转折点上，我们必须掌握战略的机运，为台湾推开障碍，打开活路，走向全球经济的新舞台。这是蔡总统在今年8月28日在总统府向国人同胞的报告，要放宽美猪美牛进口时说的一段话。这个议题台美讨论
近20年，涉及贸易、食安、产业，甚至是台湾国际参与的安全战略，方方面面都必须兼顾。过去两任总统都曾经做出承诺，但也都只能处理部分的问题。2009年10月，台美签署台美牛肉议定书，同意扩大美国牛肉进口。2012年3月，行政院随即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的牛肉进口。现在时空环境都有改变，客观条件有所转折。自从2012年 Codex 定出牛猪莱克多巴胺的安全容许标准，到现在已经8年。这8年间，有相当多的科学证据证明，含有莱克多巴胺的美国牛肉进口在国内并没有造成食安的问题。政府在2019年也进行过相关健康风险评估，结果也显示并不影响健康。台湾开放美猪进口超过30年，台湾猪在市场占的比例超过90%，而美猪占比只有1%，代表台湾猪肉很有竞争力，不会因为开放进口受到冲击。美中贸易战跟武汉肺炎疫情带来改变，全球的供应链已在重组，台湾防疫有成，世界肯定。在这个后疫情时代，台湾产业要与国际接轨，与各经济体连结，就必须把握机会，打开经贸的大门，让台湾脱胎换骨。蔡总统基于国家经济利益与总体的战略目标，宣布放宽美猪美牛进口，这是一个重大的决定，这是一个困难的决定，这是一个勇敢的决定，它是一个可以让台湾走出去的决定，让我们的产业不会因为关税问题就像绑着一只手在跟人家竞争。它也是基于科学证据、国际标准、维护国人健康的决定，同时这代表台湾有解决困难的问题的能力。台湾是一个可以信任、有责任感的贸易伙伴，也唯有这样，台湾才能进一步大步迈向世界，展现我们的企图心。台湾不止成为乱世中的福地，而且台湾才有能力在世界占一席之地。台湾经济高度仰赖贸易，每年出口总值超过新台币10兆元，超过我们台湾总生产值的一半。而目前我们进出口可享受免关税优惠者只有10%，比起日本、韩国、新加坡等跟我们竞争的国家，台湾都来得低。如果一直没有办法突破，势必减损国内厂商的国际竞争力。长久以来，国内工商界就一直希望政府能够跟其他的国家多签订贸易协定，参与区域的经贸组织，消除关税的障碍。美国是我们贸易最重要的伙伴之一，它的贸易额占我国对外贸易的14%，是相当相当重要的贸易伙伴。近年来，台美关系不断的升级，美国通过许多友台的法案，各项议题领域的合作，高层的互访都一再的有突破。上个月初，美国卫生部长阿扎来台访问，创下台美断交以来最高层级官员来访的记录，唯独经贸谈判却因为
美猪美牛的议题成为彼此深化合作的障碍，因此我们一直希望勇敢跨出这一步，来为国家争取最大的利益。由于国际标准已经制定，全球有100多个国家都已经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的猪肉进口，只有我们不开放。而越南、日本、中国等许多的国家也都陆续开放超过30月龄以上的牛肉进口，而只有我们不开放。我们一方面希望加入区域贸易组织，让商品能够免除关税，但我们又不想跟人家平等互惠。我们一方面希望在台湾24年很难得，我们打破了口蹄疫的疫情，我们拔针成功，现在我们的猪肉可以外销，但我们一方面要让台湾的猪肉外销，一方面又禁止符合国际标准的猪肉进口，这样我们怎么跟人家谈判，我们怎么说得过去？因此政府决定在确保国民健康的前提下与国际接轨，自明年1月1日起订定进口猪肉含莱克多巴胺容许量的标准，放宽30月龄以上的美国牛肉进口。当我们展现遵守国际规划、融入全球经济决心的这个时候，美国的各界，包括美国的副总统、国务卿、行政部门，一直到国会，都在第一时间非常明确、非常快速给台湾正面的反应。而不但在行政部门、在国会、在商界如此正面反应，甚至于我们的经济部长王美花部长在8月31日就跟美国国务院亚太驻青史达伟线上会谈。昨天美国国务院次卿克拉克已经来到台湾，来和我们相关的官员就台美经济合作进行意见交换。这就是我们自己勇敢打开的机会之窗。食安是政府对人民的责任，我们绝对严格把关。在2012年以前，国际上还没有针对莱克多巴胺有规范的标准。我在当时对于美猪美牛的进口确实也有保留，但2012年7月5日 Codex 标准一出炉，当时担任民进党主席的我，在3天后2012年7月8日，我立刻公开宣布，民进党是一个理性的政党， Codex 既然已经通过，民进党在正式国际现实下同意台湾采取国际标准，严格监督政府守护国民健康及保护畜牧产业。作为一个负责任的从政者，我对事情的态度始终一贯。我现在再次担任行政院长，同样宣誓政府一定会在守护国民健康的前提下，依据科学证据、国际标准订定进口食品的规范，并且要求清楚标示，而且落实监督。首先 Codex 已经订定标准，台湾开放含有莱克多巴胺的美国牛肉进口也已经8年，数量从当初的18000公吨到现在已经增加到每年64000公吨，并没有造成食安的问题。再进一步，2018年、2019年，卫福部分别进行过美猪美牛健康风险评估，而这个月
一号、四号也在召开食安专家咨议会议讨论，通过认定开放三十月龄以上的美牛输入安全无虞，并订定进口来猪的安全容许量，这些标准都是依据国人的摄食量及饮食的习惯，并参酌专家学者建议而订定，足以确保国人食安。另外，农委会九月七日也重申，不会核准国内的肉品使用乙型受体素，而为了让消费者清楚识别，明年一月一日起将全面落实猪肉产地标示，无论是边境进口的检疫查验，或者国内零售市场、夜市、餐厅贩售的散装或及包装的食品，生鲜的猪肉、加工的食品，都要清楚标示原产地，让消费者安心选购。如果未标示或标示不熟不实、鱼目混珠者，都会严格查处。而教育部也已经询问各级学校，公膳要使用国内的农产品、肉品，政府也会严加稽查食材来源登录，让家长放心。在我上任的第一天，我就到桃园机场视察徽州猪瘟的防疫工作，要求手提行李100%检查，要行政团队跨部会合作全面防堵。至今600多天过去了，中国周边的国家一个一个沦陷，已经超过12个国家，到现在徽州猪瘟只有台湾跟日本守住了，而国人到今天还有卤肉饭、贡丸，所有猪肉的制品可以吃，相关的业者都不会因此破产，我们因此守住了2000亿产值的相关产业。所以去年8月，养猪业者还特别在四大报刊登感谢的启示，肯定政府的防疫真够力，夸赞蔡政府是史上最重视畜牧业的执政团队。今年6月，经过24年的努力，台湾终于获得 OIE 大会通过，成功脱离可提议疫区，我们的猪肉又可以重新外销。其实我们台湾的猪农对于我们台湾猪的竞争力非常有自信，他们要求政府只要严格明白做好产地标示，台湾猪绝对有竞争力。为了妥善照顾猪农，政府也要筹编100亿元来补助养猪场、屠宰场现代化、猪只死亡强制保险、肉品冷链等升级，保障猪农受益，提升查验量能等，让养猪产业升级转型，让我们台湾的猪农有更好的竞争力，也提供国人更高品质的猪肉肉制品，并且销往全世界。各位委员先进，放宽美猪美牛的进口是基于国家整体经济利益，在科学证据、国际标准下所做符合台湾总体战略目标的决定。我们是一个国家，希望大家一起为国家的更好来努力，才能让台湾的产品走出去，在世界更具竞争力。过去1年多，我们守住了徽州猪瘟，成功脱离了可提议疫区，而武汉肺炎在全世界
造成近3000万人确诊、近100万人死亡的此时此刻，台湾仍然是乱世中的福地，再再证明我们国人同胞同舟一命，政府会做事，会以照顾国民健康为第一，会从各方方面面让国人放心，让国际肯定。未来行政团队同样会做好周全准备，不只是要守住食安，更要顾好产业，还要让台湾自信地走向世界，成为让国人骄傲、让世界尊敬的国家。特别再次的恳请贵院各位委员先进大力支持，一起努力，让国家更有力。祝大会各位委员先进平安健康，谢谢大家。谢谢苏院长的报告。报告院会，休息10分钟，休息之后再进行委员咨询，现在休息。今天到立法院来的专案报告是国民党提议，经朝野党团一致同意签字，邀请我来，我也来了。如果不让我上台报告，那会不会让国人批评是出尔反尔？而且到立法院报告也是借此向国人同胞报告，让国人知道未来政府会怎么样保护国人食安，同时保护产业，同时加强对外贸易的做法。如果没有好好的来跟国人同胞报告而阻挡，是不是国人同胞就没有办法完整的知道国人同胞能不能接受，也请三思。在蔡总统领导下，台美关系一直大力的改善，有突破。美国国务院次卿昨天也已经到了台湾，这是继美国卫生部长来台后，美国最高国务院最高层级的官员打破40几年来第一次到台湾来，这是很难得。我们也会借这个机会，就双边互惠所共同关切的问题交换意见。我看到海巡署海委会主委交来的陈署长的书面辞呈讲得很清楚，他是因为家庭因素，我们很关心他，也希望他能多保重，也谢谢他这一段期间为国家服务的辛劳。我们看到台美关系一再有突破，而且我们也看到美国一再在各个方面大力挺台，而且各方面不同领域，像卫生领域的卫生部长，像外交领域的国务院最高层级官员都来台湾，这都是突破，我们都乐意看到，也非常欢迎。台湾是世界上很重要的一个成员，我们也一直做自由世界很好的典范，同时我们也是世界大家庭中很负责任的一员。如果能让台湾扩大国际空间，多所参与，相信对世界的方方面面
都会有很大的益处。比如像我们台湾防疫有成，我们口罩帮助了很多的国家，如果以台湾防疫的经验来提供给世界参考，一定会有帮助。以台湾在世界上的经贸实力，如果让台湾很大空间的参与世界各个贸易组织活动，不要受政治干预，一定会更好。同时其他的方面，台湾都有很好的经验跟成就，也可以跟世界分享。我们也乐意负担国际的责任，国际如果不要因为中国政治因素的干扰，台湾可以有更多的贡献，我们也努力要这样做。劳工是对国家重大贡献的国人同胞，政府对劳工朋友非常尊敬、感谢、关心，政府对劳保一定会负最后的给付责任，请劳工朋友放心，政府若无倒，劳保就袂倒，做你放心，请放心，谢谢。尤院长、各位委员先进，大家好。正常应贵会贵院邀请，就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美国猪肉及牛肉进口进行专案报告，并被质询，甚为感谢。台湾的经济正站在历史的转折点上，我们必须掌握战略的机运，为台湾推开障碍，打开活路，走向全球经济的新舞台。这是蔡总统在今年8月28日在总统府向国人同胞的报告，要放宽美猪美牛进口时说的一段话。这个议题台美讨论近20年，涉及贸易、食安、产业，甚至是台湾国际参与的安全战略，方方面面都必须兼顾。过去两任总统都曾经做出承诺，但也都只能处理部分的问题。2009年10月，台美签署台美牛肉议定书，同意扩大美国牛肉进口。2012年3月，行政院随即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的牛肉进口。现在时空环境都有改变，客观条件有所转折。自从2012年 Codex 定出牛猪莱克多巴胺的安全容许标准，到现在已经8年。这8年间，有相当多的科学证据证明，含有莱克多巴胺的美国牛肉进口在国内并没有造成食安的问题。政府在2019年也进行过相关健康风险评估，结果也显示并不影响健康。台湾开放美猪进口超过30年，台湾猪在市场占的比例超过90%，而美猪占比只有1%，代表台湾猪肉很有竞争力，不会因为开放进口受到冲击。美中贸易战跟武汉肺炎疫情带来改变，全球的供应链已在重组，台湾防疫有成，世界肯定。在这个后疫情时代，台湾产业要与国际接轨，
一个经济体连结，就必须把握机会，打开经贸的大门，让台湾脱胎换骨。蔡总统基于国家经济利益，以总体的战略目标，宣布放宽美猪美牛进口，这是一个重大的决定，这是一个困难的决定，这是一个勇敢的决定，它是一个可以让台湾走出去的决定，让我们的产业不会因为关税问题就像绑着一只手在跟人家竞争，它也是基于科学证据、国际标准、维护国人健康的决定，同时这代表台湾有解决困难的问题的能力，台湾是一个可以信任、有责任感的贸易伙伴，也唯有这样，台湾才能进一步大步迈向世界，展现我们的企图心。台湾不只成为乱世中的福地，而且台湾才有能力在世界占一席之地。台湾经济高度仰赖贸易，每年出口总值超过新台币10兆元，超过我们台湾总生产值的一半，而目前我们进出口可享受免关税优惠者只有10%，比起日本、韩国、新加坡等跟我们竞争的国家，台湾都来得低。如果一直没有办法突破，势必减损国内厂商的国际竞争力。长久以来，国内工商界就一直希望政府能够跟其他的国家多签订贸易协定，参与区域的经贸组织，消除关税的障碍。美国是我们贸易最重要的伙伴之一，它的贸易额占我国对外贸易的14%，是相当相当重要的贸易伙伴。近年来，台美关系不断的升级，美国通过许多友台的法案，各项议题领域的合作，高层的互访都一再的有突破。上个月初，美国卫生部长阿扎来台访问，创下台美断交以来最高层级官员来访的记录，唯独经贸谈判却因为美猪美牛的议题成为彼此深化合作的障碍。因此我们一直希望勇敢跨出这一步，来为国家争取最大的利益。由于国际标准已经制定，全球有100多个国家都已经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的猪肉进口，只有我们不开放。而越南、日本、中国等许多的国家也都陆续开放超过30月龄以上的牛肉进口，而只有我们不开放。我们一方面希望加入区域贸易组织，让商品能够免除关税，但我们又不想跟人家平等互惠。我们一方面希望在台湾24年很难得我们打破了口蹄疫的疫情，我们拔针成功，现在我们的猪肉可以外销，但我们一方面要让台湾的猪肉外销，一方面又禁止符合国际标准的猪肉进口，这样我们怎么跟人家谈判，我们怎么说得过去。因此政府决定在确保。主席好，我们有请苏院长。好，请苏院长。好，院长好。哎，委员你好。今天的这一份报告呢，基本上是我们办公室在8:50才拿到。所以我用很短的时间大概稍微看了一下，那刚刚院长也有报告，等一下我们再来讨论的内容。那院长，我想第一个问题我想要问你，
国民健康不可以被交换，这句话你同意吗？当然。OK， 好，有了这句话的同意之后呢，我们再来开始讨论哈。这个是，我想民进党也不会愿意用国民健康去来做任何的交换。那，但是呢，2012年的时候呢，民进党当时是反对美猪跟美牛的一个进口进来哈，然后所以当时我想，当时是苏主席。好，那你也带领了一些立法院的占领的立法院120个小时，那当时呢就是反对美猪的进口，那现在呢突然间2020年到底有什么样的政策让你这个华夹湾转弯了，可以含有瘦肉精的一个美猪的进口哈？那同样的，当时2021年呢，民进党也开了记者会，你们的标准是零检出没有10 PBV 这件事情，那所以呢，我不晓得，刚院长也讲了很多，时空环境的一些改变，但是呢，但是我在想，能不能请院长回答，真正的理由到底是什么？时空环境的改变，十年前10 PBV 都不行，10年后为什么10 PBV 你可以接受？我们特别就这件事情。从当时到现在整个检讨我始终如一，在当时国际标准没有出来前，我们确实是反对，但国际标准一出来，我们就在第一时间宣布我们尊重国际标准，我们严格监督，我们守护产业，这个在刚才报告里面都有。第二，国民党从2012年开放了含莱克多巴胺的美牛进口到现在8年了，从当初的16000公吨到现在64000公吨，吃了8年，没有发生任何食安的问题。这一切都是使得我们觉得这一个问题，我们要尊重科学证据，依据国际标准。好，刚刚你的报告的第7页哈，刚刚院长也有讲了，那我在这里稍微念一下，2017年的7月5号 ，CODEX 的安全容许量标准出来，当时担任民进党主席的我，就在3天后，就7月8号，对外表示，民进党是个理性的政党 ，CODEX 既已通过，民进党在正式国际现实下，将同意台湾采取国际标准，好，这是你的标，这是你刚刚的说话，但是。院长，你记不记得2013年呢？民进党还是照样召开记者会，还是照样喊美猪进口，总统下台。那我就不知道你民进党的标准到底是什么。从2012年的 CODEX 出来了，你刚说你的态度始终如一，尊重专业。可是2013年，民进党照样还是反对啊，是否一直要作秀，秀到现在执政？院长，我想跟你讲的就是说，我现在不知道你的报告里头你说始终如一，我不知道你哪一句话是真的，哪一句话是假的，哦，然后呢，一个不被信任的一个政府，所以现在才会说要进口莱猪这件事情，造成这么大的一个风波。委员，你这样把整个混了，我讲就是当时在没有国际标准前，我们是反对。但国际标准一出来，2012年出来，我们就依照国际标准。你刚刚写在你的报告第7页里头，这样的做法也是。可是你们2013年，你们照样召开记者会，你们照样反对啊。好，这个院长，我现在没有想要跟你争辩，我现在只是把历史，然后来让你回忆一下哈。所以我真的不知道民进党的标准到底是什么。所以只是当时是为了反对而反对，为了作秀而作秀。不是这样子，一个不被信任的一个政府，我在想一句话，是不是院长需要对全国老百姓有一个道歉？委员，您这样讲，我们没有就这件事情反复或者说背信，没有这样的事。Okay. 因为我刚才特别讲2点：一是国际标准出来了；二是国民党进口了8年含莱克多巴胺的牛肉，我们国人越吃越多。而且没有任何食安的问题，这是个科学的证据，所以我们跟委员说明是这种事情我们很清楚，始终就这个我们都是国际标准科学证据。好，委员，我可以补充一下2013年的时空背景，对不起，主委，因为这个议题很重要，我们有牵涉到为什么2013那民进党包括我自己本身那时候在学术界
也反对当时的美猪莱克多巴胺开放进口。2013的时候，美国使用莱克多巴胺的比率在国内高达6%到8%。他说他三天后就转弯了，可是喂你听我说，2013年那时候高达这一个所谓的那个美国使用莱克多巴胺的猪肉是高达60%到80%，不像现在只是剩下大概20%。这第一个说明，第二个，那时候的成本跟现在的成本是完全不一样的。那时候的话大概是可以便宜5%到10%，现在几乎每一公斤的生产成本到台湾的到岸价格差不到1块钱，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更重要的是要有一个完整的风险评估。所谓的完整的风险评估是任何这一些食品安全的风险议题，如果没有经过完整的风险评估，如果没有经过完整的资委员会的召开，当然没办法来做所谓的开放。所以基于上面三点的理由，我觉得跟现在是完全不一样的。好，诸位，我听到了，我们现在就来讲健康以及安全的分析。这2009年当时蔡英文总统是主席的时候，他有带着民进党上街大游行，然后他强调的就是说进口含瘦肉精的莱猪，它是一个民生健康问题，不是政治议题。所以呢，我还是很想知道，院长，现在我们进莱猪它是一个民生问题还是一个政治问题？好，等一下再一起回答。那我们现在来讲健康跟安全的评估。那开放瘦肉精就是含莱克多巴胺的美猪进口，请问一下，我国全体国民的健康到底应该如何保护？我要讲一下，这边 CODES 的委托实验，它只有6名男性受试，这个样子的 sample size 根本就是不足以到有统计上面的意义，太薄弱了。再来 CODES 在2012年的投票就只以些微的2票之差，但是会员国它没有强制的遵守的义务。再来有一些精神科的一些观点，他认为来自跟美国的自闭症的病例增加有很大的关联性，公共卫生的观点也觉得没有长期的一个追踪，所以事实上这样子的一个风险事实上是难以说服来民众的。再来我想要讲一下，这个就是这一份报告呢，这一份报告是2008年食药署委托成大的教授做的。看这一份报告里头，我的感觉它只是一个 paper review 啊。他所引用的论文呢，都是在2012年，但是2012年民进党反对哦，这个中间并没有新的文献阐述。但是2020年，好，民进党现在赞成进口了。那刚刚院长也有讲了，时空背景啊什么的一个改变。好，基于同样的一篇文献，这一篇的报告怎么可以去说服老百姓哦？基于同一篇文献，以前反对现在支持，所以我们要讲健康还是要用科学来讨论。我今天没有想要跟你讨论政治的问题，我现在今天多了所有的意见。都是来告诉国民的健康我们如何来维护。所以呢，民进党的标准转变到底有没有科学的依据？既然委托出来了，再来这个是苏维硕医师的一个报告，他告诉卫福部你的那一份不叫健康风险评估，因为那一份顶多就是把过去的一些论文全部再收集起来，那叫做 paper review。 那同样的这篇那个出来之后，美国的消费者联盟呢，在2012年的莱克多巴胺过了之后，他也要求 FDA 要将莱克多巴胺要能够撤照。这个是2012年的12月哈。去出席各党团各委员所办的公听会跟说明会，希望院长能够好好的约束你的所有的部会首长。好，所以呢，基于健康的问题，我还是想要知道开放的含瘦肉精的美猪进口到底对台湾人有什么好处，到底有什么好处。那再来刚刚院长，好，刚刚院长也讲很多，我想看一下你的报告的3页，因为最后我想给院长一个比较正向的建议。你的3页里头说蔡总统的这个决定是一个困难的决定，
也是一个勇敢的决定。好，我们如何来看它是一个困难跟勇敢的决定？到底有什么一定要去开放？所以院长你可以知道 你之前你讲的啦，开放美猪美牛，台湾的出口不可以因为这些关税而绑手绑脚。所以呢，院长，我可以把它解读成民进党这样拿国民的健康来换贸易，那你就是认为国民的健康是一个贸易障碍了。但是呢，不要忘记了，2009年赖副总统也在说不可以拿美国 来恐吓老百姓。那我想要让院长知道，台湾的猪肉可以进口了，大家都觉得很恭喜。那美国的基本上，台湾从2002年加入 WTO 以来呢，其实每年从美国进口的猪肉平均也有一定的数字，只是它是不含莱克多巴胺的猪肉。那 WHO 的成员国当中，事实上有130个国家，它都没有开放含瘦肉精的猪肉进口。再来最后就是院长，我想问一下，你知不知道美国有一个食品公司叫史密斯菲尔德？史密斯菲尔德这家食品公司，知道吗？有看到。它是全美最大的猪肉食品加工厂，而且它在2013年呢已经被中国的万州集团全资的收购了，意思就是说它是一个中国 的公司了。那史密斯菲尔德在2015年呢，它为了要进入中国市场，所以它的自己就停用含有莱克多巴胺的猪，但是它还是大量的替其他的有那个莱克多巴胺的蜘蛛呢进行一些屠宰加工跟绩效。那 这个史密斯菲尔德呢目前还是全世界最大的猪肉加工厂。院长，我想要提醒你，如果台湾人捡中国人不吃的瘦肉精起来吃，那最后这个钱呢还给中国人赚去，你的感受是什么？委员，很谢谢你，很认真。那最后我讲完之后，我会让三位长官回答。我还是很正向的想要提两个正向的建议。第一，美猪进口的替代方案，其实我们可以比照欧盟的模式，就是扩大未含瘦肉精的美猪进口。因为我们的台猪既然可以出口了，我想我们的需求量会增加，我们应该是要采欧盟的模式，扩大未含瘦肉精。其实我们现在也有进没有含瘦肉精的美猪啦，这是第一个我这一个诚心的建议。第二个，我想这个是2012年里面的记者会，就是如果让当时含莱克多巴胺的猪进到台湾的话，就是一个黑心内阁无能总统。我觉得院长应该可以做一个表率，所以我是建议啦，总统府、行政院长、行政院还有卫福部、外交部还有那个农委会的政务官，是不是应该要全面来加入这个人体试验？然后呢，来吃来猪。那如果这样子一个长期的一个吃下来之后，我们就有进入一个人体试验。再来，这个上个会期呢，我们公共卫生司法已经立法通过了，我们可以请公卫师来做长期的追踪，来以安定民心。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再来开放。这是我以上两个的很正向的一个建议。那再来就是你的报告里头其实是这样，我要讲的是还是第三页，
而且总统还有院长认为这是一个困难的决定，所以既然是一个困难的决定，我们是不是应该要事缓则圆？好，那如果先来做一个人体试验，各位政务官愿意加入这样子的一个试验，然后确实长时间的追踪确实也没有问题，我想这个才会是接下来才是会有一个是重大的决定，以及也是形成一个勇敢的决定。谢谢委员很认真的听我的报告，并且读我的书面报告。下次麻烦那个报告要早点。书面有都照齐。对，书面的能不能早点送来？这样子8:50才送到办公室，这样我们事实上没有时间看。那但是委员所做的结论是错的，说这个是怎么样委婉是不一样。我在里面很完整的跟贵院报告。第二，委员所引述的或者是哪一个人的什么看法，其实有更多的人有不一样的看法，所以院长我要讲的是，我们所依据的标准，你们几年前做的决定，联合国几年后做的决定，国际标准，这是一个互相矛盾的一个决定。我觉得你们欠全国老百姓，我刚才不否认2009年谢谢蔡委员，继续请林委员为主质询。好，谢谢院长。请苏院长。好，苏院长，请。院长，好，委员你好。今天我们主要是要来谈这个美猪，含瘦肉精的美猪进口的这个专案报告，首先我要先表达国民党对含瘦肉精美猪进口的基本立场。我们有三大诉求，早上我们也用行动、用提案来表达我们三大诉求。第一，我们要求蔡总统突袭式的做这个决策，应该要跟人民沟通，更应该要跟国会沟通。所以我们具体的提出要求，蔡总统要到院咨文，向人民、向国会说清楚、讲明白，他为什么以前坚决反对，那现在在没有沟通的情况之下，突袭式的要决定明年1月1日就要进口含瘦肉精的美猪，这是我们第一个诉求，要到院咨文报告讲清楚，我们给他机会来讲清楚为什么他改变，为什么他要这么急的通过这样争议的美猪进口。第二个诉求，我们也希望院长你能够向全国人民道歉，过去你在当党主席的时候号召所有民进党的委员反对美猪含瘦肉精的美猪进口，发动了几次的大游行，确实也挡下了含瘦肉精的美猪进口，功劳啊，你当党主席所有的委员都反对含瘦肉精美猪进口，也挡下来了，但是你现在马上要给他进来，同样是你耶，你要跟人家道歉一下，说以前为什么要反对啊，现在为什么要支持，总要诚心的面对时空改变，你要讲清楚，要先道歉。第三个诉求，当时的像陈其仲主委，你当中兴大学的教授，说美猪进口，国内的产业，好，你也可以上台了哈。国内的猪产业、养猪产业会崩溃，食品加工业也会崩溃。那现在通通不会了，不会影响人民的食安，也不会影响国内的养猪产业，请你要下台了。所以这个三大诉求了。好，我们来看。
蔡英文总统怎么讲？愿回这个宋主席的位。问题啊，国情报告没有问题，只要地法院邀请，我就回去，这个是没有问题的。阁员不会超过一定。好 ，OK， 我是顺着蔡总统在2020选总统的时候政策辩论的时候，当人家问到说，如果要开放美猪，关于这样的议题，邀请他来国会报告，他说绝对没问题。这是2020哎，他才承诺的。我们已经提出提案，所以请他按照他自己的承诺来到立法院咨文报告。好，接着下一个。我们游行有一个很重要的目的，没有啦，就是要保护我们大家的健康，我们的全体国民的健康，这是一个民生问题，这不是一个政治问题。好 ，OK。2009年大游行。他说是这个健康问题，不是政治问题，一定要全力挡下来。好，我们再看下一页。我们有过开放的问题，言之过早，因为它牵涉的会是一个非常非常复杂而困难的谈判的过程。我们现在谈进口这件事情是真的言之过早，而且我也说过，维护国人健康的基本立场，我不会退让。猪农的利益，我也绝对不会被牺牲。贴标签的方式认定我要开放美猪进口，我讲过，现在要不要开放都言之过早。我要再说一遍，我绝对不会牺牲猪农的利益，而且我会更积极的提高产业的竞争力。所以我将来在每一个谈判的过程中，我都会沟通，我会跟产业沟通，我会跟人民沟通，我会跟在野党沟通，我会跟国会沟通。我会跟着人民，大家一起来面对这个。好，这是2016年总统大选的时候，这个早就 Codex 2012早就通过的标准。之后，你们现在常常用这个来讲，说 Codex 有标准之后，你们态度才改变。2016没改变啊，要跟人民沟通，要跟国会沟通，有吗？有跟人民沟通吗？有跟国会沟通吗？你们在自打脸呢。下一页。现在的民意调查很清楚，大家都反对，70%的人不赞成美猪进口，83%的人认为开放美猪会影响国内猪产业、养猪产业。为了贸易发展，然后进有含瘦肉精的美猪，只有25%的民众认同了。民进党瘦肉精立场反复，只有20%的民众能够接受。各位，你们自己讲过的话，你们现在在自打脸。好，我就不用再多说了啦。好，说美猪进来，总统要下台，这也是你们讲的。那现在是怎么样？总统上台，美猪就进来了。这个民众要如何接受？下一页。你们也常常在讲说美牛已经进来了，含瘦肉精的美牛进来了，不要掩饰问题的真相。我们国人啊，每年吃多少猪肉啊？36.5公斤。我们吃牛肉才5点多公斤，而且开放的含瘦肉精的牛肉也是30个月以下的牛只，极少用瘦肉精的30个月以下的牛才开放进口。不要混淆问题，好不好？如果进来以后，你说陈吉仲委员，你说你主委，你说不会影响国内的养猪产业。常常用一个数字说现在只有1%的美猪进口，那是因为你们还没有开放含瘦肉精的美猪进口，更便宜的美猪还没进来。如果进来以后，
预估啊，学者预估啊，将达到占台湾使用猪肉20%到30%。整体产值哦，国内产值本来有750亿的猪肉产值啊，会损失150亿。所以你所谓的100亿的补贴资金啊，完全不够用，一年就不到一年就用完了。下一页。这个我们把你讲过的话哈，再给你看一次了。你当中兴大学的教授，你自己讲的话，如果政府违背承诺，要不要有人下台负责？什么承诺呢？就是不让含瘦肉精的美猪进口。你说要不要有人下台？那你现在给他进来了，你是不是要先下台啊？产值高达750亿，我刚刚都是讲你引述过的话。如果开放瘦肉精美猪进口，后果很严重，政府打死也要挡。这是你当教授的时候讲的话。一旦退让，接下来中国农产品也跟着开放，台湾将没有农业。这是你当教授的时候，农业专业教授的时候讲的话。现在你当主委，为了要当主委，把你以前讲的话通通否定，我们没有办法接受了。下一页，双标民进党穿越时空啊，哈，自打脸。好，我们继续。蔡英文总统讲过，拒绝瘦肉精，要求政府重启谈判，政府做不来就下台。这是国民党当时牛猪分离的政策，还是被你们打，说要下台，结果你们现在是全开放啊。我们国民党时代开放最风险最低的30个月以下的牛含瘦肉精最少的成分让它进口，被你们打，现在你全开了，全牛全猪全开，大餐大家吃，你这样自打脸。副总统也讲过，希望中央严格把关，不开放含有瘦肉精的肉品进口。下一页，主委，在未来有完整科学评估前，反对进口的猪肉含有莱克多巴胺的瘦肉精。陈菊院长也讲过，林佳龙部长也讲过，郑文灿市长也讲过，陈其迈市长、黄伟哲市长，你们都在自打脸。下一页，柯总召他怎么讲？美猪不只是健康问题，更是产业问题，反对政府开放美猪。这个是在2013 Codex 已经有标准之后，你们讲的话不要再混淆视听。所以一直讲说2012年有 Codex 之后，你们才改变了态度，不要再骗人民了。县长、市长都讲过，立法委员陈亭妃也讲过，我们的蔡副院长也讲过。现在当美国大使的萧美琴啊，大使他说，民进党反对含瘦肉精肉品进口。下一页，太多了啦，竹凡不及被宰，通通反对美猪进口。再下一页，现在总共有160多个国家禁用瘦肉精，美国出口到欧盟的、到中国的也是不含瘦肉精的美猪，现在进到台湾不到1%的美猪也是零检出的美猪，不要再混淆视听，说现在已经有美猪了，没有人要吃，所以进来都没关系。现在进来的是零检出，讲清楚好不好？现在啊，进来的不含瘦肉精的美猪啊，成本啊，只有国产猪的一半。将来进口含瘦肉精的美猪，大家想象一下，成本会更低嘛？
怎么不会对国内的养猪产业、肉品加工业有影响？怎么不会有影响？啊，你的逻辑是安怎了？我拢看无呢，大家拢看无呢。8月28号，蔡总统用行政命令，突然突袭式的，说明年元月一号就要进口。来讲清楚了，有什么困难？美国给我们多大的压力？经贸谈判多么重要？请你来跟大家讲清楚。我们只是要求这样的，而且这个要求也是蔡总统承诺过的，道院说明嘛。啊，对于过去这些言论哦，不实的言论，如果你们现在要让他进口，过去的言论就是不实言论嘛，从他道歉吧。我们希望哦，这个贸易谈判不是不能谈，但是要在公开透明，有什么压力跟老百姓跟国会说清楚讲明白。下一页，最后哦，院长苏院长，你是在2012年到2014年5月担任民进党主席。2012年，我再讲清楚哦，不要混淆视听。2012年7月5号，国际食品法典委员会 Codex 才通过这样子的标准。你们在2012年7月5号之后的2012年7月25号，在立法院全部投下反对票，反对美猪含瘦肉精进口要零检出，而且反对美牛含瘦肉精进口，这个都是2012年7月25号所做的决议，不要再混淆视听了。国际标准没有变，是你们变了。来讲清楚，苏院长，你应不应该先道歉？我给你一点时间啊。哎，谢谢委员指教。啊，委员刚才提三点，第一点说要请总统来立法院报告，他承诺的。这个是贵院的职权行使，行政院都尊重贵院的运作，请你道歉。谢谢林委员，继续请王委员定于执行，他的执行已书面提出，请行政院书面答复并列入记录刊登公报。接下来请陈委员交华执行。院长，我们请苏院长。好，啊，苏院长，请。还有陈部长。好，陈部长，请。还有陈主委，一起来。陈主委，请。不过你们不要讲太久，要占我的时间哦。院长好。哎，委员你好。你头发讲足侪间，迄个进口美牛8年，国人食安都没问题。你有研究报告吗？哦，他都要讲足侪间，但是到目前卫福部都没有拿出这个研究报告，哎，没有真正的那个实证报告，没有任何的研究报告。这个也是今天这个问题，所以我想说，你等一下不要再讲这个了，哦，因为现在这个问题最严重的就是。我们整个有关美猪或者是30月龄的美牛，或者是内脏的问题，或者是健康风险评估，哦，这些对国人的健康危害。那过去我们进口30月龄以下的美牛，其实很多人吃了，他的心血管有没有任何的负面的影响？其实很多人吃的觉得有感觉，怪怪的，比如说去那个
那个什么品哈，就是去吃这个肉排啊，牛肉牛排之类的。那我想这个问题真的是需要更严谨的研究，健康风险研究。好，那我们下一章哈，还是要先跟部长讲一下了哈，因为今天这么多预公告都是只有七天，都是只有七天，但是你公务繁忙你不来，我们觉得是没什么关系啦哈，你可以派人来啊，派人，但是你都不派人来，然后你自己也说到目前在科学实施尚未定调哈，如果参加公听会怕考虑不周哈，会更混乱，但是你知道这个考虑怕考虑不周会更混乱，你就公告了，这个是现在大家在反弹的。那我个人认为这个问题其实是可以解决的哈，但是就是要讨论，然后行政院院长一直都是很负责的，会提出很多实质的，所以这个问题我觉得要落实要去解决，还是要面对问题哈，就是未来还是要开公听会。好，下一章啊，这个就不用回答了哈。那我今天的重点就是第一个，既然我们在国会过半的执政党这么有决心哈，那我这里要拜托院长哈，要拜托院长，就是目前我们的肉品哈，就是会不知道怎么去区分啊，有莱克多巴胺的肉品或者是没有。我们知道台湾猪没有，但是因为我们要有标章哈，我们希望有标章哈。那下一章哈，那有标章就是我们可以让民众去买。我们知道现在很多业者或消费者，他们希望他们买到的肉是可以去马上分辨的。那我们现在肉品哈，其实都有那个 CAS 啊哈。下一章哈，我们现在有美国哈，我们看到在美国他们的有机肉品，他们也会标示没有莱克多巴胺。那加拿大从2020年，他们的肉品呢？好，我们看荧幕中间红色的中间那个也是加拿大的肉品，他们也会标示没有莱克多巴胺的肉品。所以建议哈，建议政府，我们现在可以比照农业部、美国农业部或者是加拿大的做法哈，就是要有标示的哈，就像我们现在看到的，我们现在有机蔬菜啊、无毒蔬菜啊、CAS 等等哈，都有很多标章。那下一章是不是我们可以在肉品哈上面哈，我们也有这个不含瘦肉精哈的标章？那这个好处就是消费者可以马上去看。啊，甚至我们出口的哈，出口的台湾猪有这个标章，搞不好也更容易有更好的价钱等等的哈。所以这个部分是不是可以院长来同意？就是我们请那个行政部门这边赶快来做这个没有这个瘦肉精的这个标章。好，院长。好，谢谢委员的指教跟关心，我们一定保护国人的健康为第一。是，刚才委员所指教，关于我们怎么样子让国人能够很清楚的看到标示，这我们一定要做。这个就是我们现行的法律就很清楚，对，就可以做。我们一定要有明白的标示，政府也承诺我们会有明白的标示，很清楚，消费者一看。就知道这是不含瘦肉精的标章从哪里来的，它是什么生产的，都要清清楚楚。这不是针对哪一个国家，是针对要让消费者清清楚楚。对，那现在很多业者不但这样呢，现在连我们国内的我们也都有生产履历，这个农委会已经做好多年。等一下我再说明一下哈，其实现在很多业者他们也想进口包括美猪没有瘦肉精的美猪，没有瘦肉精其他国家的这个肉品，就是说我们未来就是可以有这个不含瘦肉精的标章，那让业者要进口的业者他们也可以很放心，就是告诉消费者他们的产品是不是可以来做这个。这个委员，那个进口的各种食品啊什么等等，我们都有很科学的数据管理，这个老师说了，台湾人爱吃。但是院长，院长，我跟你讲哈，
其实我们财政部的法规哈，我们有一个这个所谓的进口货物原产地认定标准。好，那根据这个标准呢，如果肉品加工之后，他们到台湾哈，或者是到就到台湾加工啊，就可以标示成产地是台湾。所以目前，譬如说越南的贡丸的原料到台湾，产地国都要清楚。所以，这个争议没关系，我们不需要这个地方去讨论。我的意思是说，不是委员听会再好好的来讨论这个问题。委员这个完全误解。院长已经要求没有洗产地这件事情，即使实质转型进口国外的猪肉加工完，它产地生产国可以挂 MIT， 原料还是要标示所有的国外的来源。我想第一点说明，第二点，所有按照您刚所提到的每个国家真正对猪肉或农产品在标示，都是标示到产地来源国，所以只要标示到产地来源国，其实就是对消费者更好的选择，对产业更好。因为这样标示以后，那我想更多的消费者会用国产的猪肉。那我们您刚讲的 CS 产销履历的猪肉，100%都是国产，100%国产，意思就是100%没有任何莱克多巴胺的残留量。谢谢，谢谢诸位。现在院长，我的意思，我进一步，连原料都要标示清清楚楚。现在我已经严格要求，就你刚才说啊，如果混着，不会，连原料啊，它都要标示清楚。好，那我的意思是说，如果说刚刚提出来的有一些我们的疑虑，那如果开公听会，我们可以再来讨论。那院长可以答应，就是我们现在有这个没不含瘦肉精的标章吗？我一定照刚才给委员所说明。可以吗？这个都跟单类马来西亚式的标章啊，相关产地这些都会。行政部门被做这应该不是那困难了、啊，哈。大概我们标示大概两个哈，一个是强制标示，那一个是自愿标示。那一般来讲，这样特殊的一些成分哈，那我们当然可以做这种所谓的自愿标示，就像 CAS 的标章那样，不会做这种强制的标示。可以做标章吗？标章都可以做，但可以用自愿，那经过一定查核的方法，但不会列在我们的强制标示里面。我是说，如果业者要申请说我的检验之后呢没有瘦肉精，我可以请卫福部有一个标章让我去贴在这个我的肉品上，可以这样吗？一般我们对相关特殊成分，那就交由我们认证的实验室开具证明，那他就可以使用这样的一个相关的标识。我的意思是说，消费者要买。消费者要买肉品，就在肉品看到有这个标章，政府可以来做研议，做这样的标章吗？这个可以吗？这样，委员，相关的我们都会让消费者清清楚楚一看，这个产品来自于哪一国。好，我们都会让消费者清楚。那消费者基于竞争，他现在我们看到很多餐厅，他会标出我们用台湾猪。或者我们用什么消费者他会懂得怎么样子让业者懂得用什么方法让消费者更清楚。你有答应我啦，不含瘦肉精标章可以啦齁。我阿公你敢你我头头列言意对吧，有清楚啦齁。列言意嘛齁。好啦，好，谢谢。那接着我们看那个有关那个健康风险评估或者是内脏的问题了哈。那因为刚刚前面的几位委员的质询哈，也有提到一些健康风险了哈。那现在就是内脏的问题了哈。那内脏的问题，因为我们国人是比其他欧美啊哈，甚至我们吃的，苏伟硕也提到，今天莱克多巴胺可能会提高自闭症的风险，这在美国的报告也都有，那这个也造成了美国有很多集体诉讼的问题。第三个，政府没有研究药物其他药物的交互作用的反应，所以我想这三件事情呢都可以让我们是没有办法打抛票说拍胸脯保证说对儿童跟青少年这些还在生长发育没有长期而深远的健康影响。所以我想在这件事情上面呢，我们希望不要让下一代作为我们的试验品。
所以我们看到教育部在政策宣布的当天立刻就发公文，要各级学校采用国产的牛肉猪肉等等肉品来作为校园的团膳。个人在这里非常的肯定教育部的速度，但是呢，只有这样的一纸公文，其实它没有任何的法律效力，也没有法则。所以我在这边想要跟部长也分享一下，我在看到这个公文之后立刻去做的三项修法。我们呢发现说，其实学校的这个卫生法、儿少法跟幼照法，包含说，因为我们小朋友不是只有在学校在吃到这些东西，他可能在其他的单位也会，比如说幼儿园，比如说安亲班也会。所以我们立刻提出了这三项修法，不知道部长对于这三项修法您是否同意跟支持？谢谢委员，我想跟委员来做一个说明哈。确实在第一时间，那么因为过去我们对于学生使用这个用餐其实从学校卫生法里面一直以来都是以使用这个国产相关在地三章一 Q 的这个食材，这个是一直已经行之多年。那学校这部分也都以这个方向来进行哈。所以在教育部，但是我们的学校卫生法并没有修法。我跟委员报告哈，因为学校卫生法下还有相关的授权办法，其实都订了。有相关的规范，那我想我也了解到没有明文规定说瘦肉精的这个部分。所以教育部在目前因为有这个之前的政策跟这个学校卫生法的基础上，那也目前也都跟各县市来对于不管是在不好意思，部长，我问的是您是否支持这样的修法，帮您把这一纸公文更具法律效力，明文规范在学校卫生法里面，包含我们的幼照法等等。其实院长也可以帮忙回答一下，这三项修法是为了完善我们想要做到的保护儿童的食安健康，请问是否支持？我们已经做到了，而且我们这个法律是行之多年，学校也运作多年。目前学校卫生法里面并没有明文规定，也没有法则。有人或者是怎么样操作，所以教育部也在第一时间也运用我们行之多年的。是院长，我觉得你可能没有搞清楚我的问题。现在各县市也把这个都做得很好。是我的问题是说，今天公文出来了，但是背后的法律并没有按照这个公文的方式去修订。没关系，请院长跟部长带回去了解一下我这边所想要提的这个修法的问题。但是刚刚院长跟部长提到说已经做得很好了，这件事情我想要来跟你们提一下，在数据上面来看，其实并没有做得这么好哦。我们在学校卫生法第22条是有规定，每学年至少抽查一次学校的食安，目前是做不到。我们今天看到现有家数总共加起来8127家，但是我们稽查的家次上一年度只有5175家，意思代表什么？意思代表有37%其实没有完成稽查。右边刚刚您提到的三张 EQ， 所有食材的登录三张 EQ 里面只有60%。所以中央跟地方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目前看起来执行力是有问题的。所以我身为立法委员，我在立法院，我们可以做的是修法，可是真正要落实监督这件事情，要把关，不是说今天有了标示就怎么样代表一切，不是说今天我们今天有那个学校的公文就能够代表学校没有食安问题。我相信这个院长跟部长，我们一定要好好的想思考一下，我们怎么样来执行，怎么样来落实食安的把关。所以这个是刚刚的数据，好，您刚刚提到三张EQ，我现在把数据给您看。委员，你讲得很好，就是，光华也没有用。我们有一句话叫“土法不足以自行”。是。那我们之所以说这些年来我们一直严格把关，那委员所说的这理想，我们也会往这一方面来做。那我请农委会主委给你报告。我特别要跟委员报告，2016年之前，3700多所国中国小180万学童所使用的学校午餐，不一定是我们在地的台湾国产食材。农委会跟教育部配合，在院长支持底下，我们才让它的整个覆盖率达到60%。三张一 Q 就是100%的这一个国产食材，这第一个说明。第二个，每一个小朋友的家长回去都可以透过这个。对，我这边讲的是登录哦，不是只说60%是国产，您可能有点听错。确定60%。对，我说的是登录这件事情，就是把食材登录嘛。那登录只有咱各位报告，登录是100%要登录，每个学校每一天中午吃什么食材都在登录平台。登录平台里面，您看到的这个三张 CS 产销履历有机跟我们的溯源，目前用国产就是60%。我们目标院长又希望我们再把它往
80%到100%。我们一直问，其实我没有想要跟你深究这个问题，我现在看到的就是执行力的问题。我要再特别跟你说明，因为执行力不足，所以因为时间不够，我不想要跟你讨论这么。你误解到你执行力不足。教育部那个公文发下去以后，农委会跟教育部已经跟所有的食材业者，没有，左边这个是稽查的问题啊，那你稽查处数就不足嘛。我现在是跟您说明，国产猪将来都会用在3700多个学校。现在跟你讨论的是过去执行力的问题，你现在跟我说未来，我现在问你的就是现在已经发生的事情，我们拿数据来跟你对嘛。我跟委员安利好了，最后如果。你登录就是要100%登录食材，哪管你是国产还是进口，你今天食材的这些东西就是要登录嘛，对不对？所以你登录没有登录，这就是问题了。食材登录已经100%，用国产是60%。好，没关系，这个不是我们今天讨论重点。左边这个呢？左边这个稽查也不够嘛。好，这个是什么？执行力的问题。我们今天有法律有标章，但是执行力还是要靠行政院来做。所以我今天要看到的是说，今天进口肉品整条供应链，你从源头到边境到我们的这个市场，甚至到我们的消费者端，所有到处怎么样都是问题。现在为什么每一个人都一直谈到的是问题问题问题？所以呢，我们今天看到这么多的问题里面呢，我首先先谈边境的问题。我们的陈时中部长在9月5号的时候，他有提到说新的品项都会做逐批的查验。好，逐批的查验，我们就来看一下逐批查验的数据。比如说，我们今天如果在边境我们要做逐批的查验的话，这样子的食安检验资源到底够不够？我们来计算一下。首先呢，我们在2016年这边提一下，因为我们卫福部要不到资料，所以我这边最后一次卫福部公开资料是2006年。2006年的进口猪肉总共8629批，进口的牛肉总共10000多批，所以我们用这样的数据只好去回推。如果说2006年我们抽验总数是1257批，按照陈部长所提到的这个抽验，我想先请教陈部长一个很简单的问题，请快速回复我。您刚刚讲的逐批抽验预计是从明年开始执行多久？一开始我们在做逐批抽验化是前3批每批抽，那如果没有问题，那就放成是一个单次加强抽。对，前3批那是多久？他进来了，我申请了，你进请，我现在申请进口，我第一批来我全抽，我申请第二批我也全抽，然后第3批我也全抽。那经过3次的考验，那我就可以把它放得比较。所以您预计这样的时间会持续多久？还是一直从明年1月1号开始，每一个进口商进来的都要做逐批的查验？我们对逐批查验就是你全部的厂商在做第一批、第二批、第3批进口，我们都会做逐批的查。那然后根据他这样的一个信用度跟成果，再来放松哈批数。那请教一下，您有没有预估过这样子的逐批查验大概会用掉多少的试剂，用掉多少的人力，还有用掉多少的经费？基本上在经费上我们可能大概会有一点不足，不过这也该跟行政院另外申请中。我们现在大概整体的在边境的查验人力大概是81人啊。好，那当然有合约的实验室，那这段时间我们要扩大合约的实验室，那能够增加我们检验的量能。那地方政府大概在各个地方政府，除了少数的没有这样的一个实验室可以来做这样的检验之外，那其他都全的。是，依据部长您这样讲的话，我还是认为说我们的检验人力呢，可能会在明年1月1号要做有点大幅度的提升。如果依据我之前按照就是卫福部没有给我资料，我自己上网去找的资料，公开资料来讲，我们预计逐批检验的能量可能需要增加到7倍。那如果按照部长刚刚讲的，可能不是全部逐批，那也许这个数字会降低，但是明年1月1号看。下一个是我们在校园的部分，刚刚讲到校园的食安检验，我们先把刚刚讲的执行力过去的这件事情先放在一边。我想请问院长，未来在校园的食安检验，我们原本是每学年一次，目前看起来都还达不到，那您觉得未来在明年1月1号开始，您会把学校校园的食安的检验抽查稽查会提升到频率多少？我对于这一次我们整个全国怎么样子从源头到边境到市场一直到这个使用消费者，尤其是学校，我一定会要求学校跟相关这个通路我们会严格的来把关。那这个相关的抽检我要看整个它的必要性，一定要达到严格把关这个目的。就像我当初在守护徽州猪瘟，我当时就要求100%检查，
等等。谢谢院长关心学童还有我们青少年儿童的健康哦。但是这里当然我还是要帮您算一下数据，是说今天如果我们在校园里面呢，我们刚刚算过嘛，外包自制午餐团膳总共加起来8127家，再加上呢，如果我们每天一宴呢，我先用最频繁的、最让家长安心的方式，每天一宴，这样算起来的话，一年要宴1625400次，同时这也代表是我们在检验莱克多巴胺试剂的需求量。我想第一个问题是需求量，我们是否已经掌握了台湾目前有莱克多巴胺试剂的厂商，它的产能是否能够达到？跟委员报告哈，在这个校园里面这样的食品肉品，我跟农委会其实都很清楚，只要从进口部分往下查，那如果它没有进到美猪，那自然就不会有莱克多巴胺的问题。所以在校园里面关于肉品的查验，那最多是用抽验莱克多巴胺，不会全面去检验。所以您的频率会增加吗？因为目前是一学年一次。喂，我可不可以跟你报告，这个是针对卫福部针对整个学校午餐在食品安全的把关，农委会之前在院长要求底下，针对蔬菜水果跟肉品全部由农委会抽，我们抽的件数是比国民党执政超过5倍以上，每一个合格率提高到希望你们就是好好的了解一下实际的所需量，超前部署。对，谢谢。我们可以把检验的所有的这些报告次数，超前部署这件事情，请还是要做到，因为试剂的部分如果未来产能不足，其实会是一个问题。最后，您提到重大的决定、困难的决定、勇敢的决定，这决定应该不是一人或一党的决定，而是全民一起的决定。请行政院团队未来跟立法院。谢谢高委员，接下去请蒋委员万安咨询。谢谢主席，是不是请苏院长？好，苏院长请。院长好，委员你好。8月28号，蔡英文政府突然宣布开放瘦精猪肉进口。从上蔡总统到院长到相关主管部会的首长，都说因为时空环境的改变，所以院长到底时空环境哪里改变了？第一，国际标准奠定了；第二，国民党进口含莱克多巴胺的牛肉8年了；第三，国际一直对于含莱克多巴胺或者其他相关的检验一再报告出来了，所以我们根据国际标准、科学证据，我们以这样子更严格的方式来订定，所以我们也蔡总统诚意的8月28号向国人同胞报告。好，到明年1月1号施行。好，院长讲了3点，第一个，因为2012年国际标准出炉，所以就如同院长你的书面报告第7页所讲的，2012年7月5号 Codex 安全容许量标准出炉，当时担任民进党主席的我院长，在3天后对外表示，民进党在正视国际现实下，将同意台湾采取国际标准。接下来院长你说，我对事情的态度始终一贯。是不是如此？同样，8月28号，行政院开放美猪记者会的简报，也清楚再次强调，院长刚所讲的，你的书面报告的白纸黑字，都说因为2012年 Codex 国际标准出炉，所以身为党主席的院长，说接受国际的标准，然后说你的立场一贯如此，对吧？对。好，来。院长，2016年民进党是不是全面执政？7月13号，民进党全面执政，你的行政院农委会送到立法院的书面报告，不只说你们仍然反对含有瘦精肉品进口，你们甚至讲出期盼美方接受我国禁止莱克多巴胺的政策，甚至要美国厂商提供不含瘦肉精的猪肉，
院长，2012年你说你们愿意接受国际标准，2016年你已经完全执政，你不止反对，你还白纸黑字要求美国接受我们反对瘦肉精的政策。当时陈吉仲，诸位，你还在农委会，你是副主委，全面执政，你仍然反对。院长，不要说你的标准不一样，不要再欺骗人民啊！不要说什么时空环境改变，不要骗人民说你根据2012 Codex 标准，你立场就说接受国际标准。你2016都还反对，还讲出要美国接受我们的反对受精的政策。院长，卖够骗啊！民众没有这么好骗。这个你的白纸黑字讲这样，委员，民进党你是反对的。委员，院长不要不诚实面对国人。这个委员，2012之前，这个国民党是怎么赞成？好，第二点，莱克多巴胺进来。你刚刚讲了，你说国民党先开放瘦肉精，院长，请问你每天吃高价美国进口的牛肉吗？不会嘛？但是院长，台湾人几乎每天都会吃到猪肉，肉骂崩骂完有记，瓜莲滴会疼，这东西低吧？更不用讲加工食品，还有肉松。院长更不用说，最近中秋节要吃月饼、蛋黄酥，这些里面都有猪油，这是台湾民众庶民美食，几乎每天碰到。院长，国人饮食习惯不一样，一样。2016年7月13号，民进党全面执政，民进党的政府农委会，你说国人饮食习惯吃猪肉是牛肉的7倍，这是你们白纸黑字送到立法院的报告。国民党跟民党不一样的是，我们只开放30个月以下小牛含有瘦肉精，因为国人吃猪肉是牛肉的7倍。民进党是明知国人大量食用猪肉，却还要让台湾人民吃瘦肉精猪肉，这就是我们最大的不同。所以不用再带风向卖个骗啊。委员，如果依你的逻辑，骗的是国民党，不骗是你啊，是民进党。标准不一，第一，不要再再说时空环境不同。委员，第二，那时候你还没有回国了。真正开放瘦肉精猪肉是谁？当国民党一直在讲莱克多巴胺没有问题的时候，你还在美国吃美国的牛肉跟猪肉了。院长，你不知道不清楚，不用卖短供。所以就事论事，是谁开放瘦肉精猪肉？是民进党，是国民党。国民党只开放30个月以下小牛，而且国人几乎每天吃猪肉。院长，你不会每天吃高价进口的美国牛肉，一般人也吃不起。我们是采用联合国公布的国际标准。好，联合国公布的国际标准。院长，你在美国吃美国牛肉吗？我吃美国牛肉，我不会每天吃。你有吃美国猪吗？院长，我现在来咨询你，我问你。你就不敢回答嘛？我当然吃，但是我不会。当然吃，所以院长，你有出事吗？我不会吃猪肉，哦，吃这么多的美国猪肉，所以院长，我告诉你，对啊，台湾人不喜欢吃美国猪肉，台湾人吃猪肉啊，对，所以台湾的猪很有竞争力，开放美国猪肉30年了，台湾猪肉还占9成以上，美国猪啊到现在不到1%，院长，所以。当然，我爱讲台湾猪，放心啦，我对台湾的猪农比你了解多多，因为我就来自于养猪的大县屏东县，我对于养猪产业的保护用心用力，猪农登报感谢蔡总统。好，院长来请教，你说你对猪农非常关心，非常照顾。对，你看，好来，院长，那个你们现在农会编列的，到现在中国。出来的周边12国通通沦陷，只有台湾跟日本守住。如果没有守住非洲猪瘟，到今天猪农早已破产，就像陈吉仲主委的爸爸当年破产一样，当时就是国民党执政了。不用浪费我的时间，好，我没有浪费你的时间，我依据宪法在答复质询。院长，来。那讲今天国人最关切的，你要面对，你不能不敢面对。院长，你不面对啊？我问你，猪农现在他们对于开放瘦肉精猪肉影响多少？猪农
你我相信来多少院长陈主委你都不关心面对猪笼跟委报告不了解我们家这边夸夸其词没有开放以后对猪农的冲击影响金额多少要让我们答询来主委 你可不可以让我说明一下时空背景不一样最大的差异在美国用莱克多巴胺的猪肉在2016甚至2012高达6%到8%现在用不到20%是因为莱克多巴胺的药剂越来越贵还要再添加其他的成本所以有莱克多巴胺就讲过了差一块没有你都回答不到我的问题主委我要跟你主委确认的是农委会站在保护猪农的角度好主委你刚讲的前面都回答过我都听到了好但是院长你知不知道现在国人最关心的是什么你们一直说会做好标示让人民选择你的报告也讲到但是院长根据食药署卫福食药署公布的所有标示的办法还有包括我去要资料得到的回复都说你们只标示产地啊国人民众最关心的是到底会不会标示含有瘦肉精到底会不会委员这个食品标示法也是立法院通过的我们都依据法律来加以清楚标示就是让国人选择第二我们台湾猪不用莱克多巴胺所以台湾猪清清楚楚而且我跟你说委员你不一定知道什么台湾人吃台湾猪因为美国猪那味不一样所以台湾人吃台湾猪在买猪肉的时候清楚标示我这打拢台湾的就是这种标示院长我现在就问你到底要不要标示是否含有瘦肉精我们都标示清清楚楚你台湾的都没有莱克多巴胺台湾猪没有莱克多巴胺清楚啊所以院长你的意思是说所有进口猪都含有瘦肉精显然不是嘛这个那院长国人要知道的是到底我今天买到的猪肉我不只要知道产地到底有没有瘦肉精我的标示我才能选择如果你不标示我还有瘦肉精人民就没有办法选择这么简单的问题院长你买你到底要不要标示含有瘦肉精低估台湾人的智商而是院长你低估台湾人的智商台湾人要知道到底有没有含瘦肉精你不要再骗民众说我标产地人民就可以选择今天外国不止美国巴西加拿大同样有含瘦肉精的猪肉会进来也同样是没有含瘦肉精的猪肉也会进来你要标示有没有瘦肉精民众才可以选择你不标你只标产地台湾国外我要知道不管本土猪进口猪到底有含瘦肉精还是没有含这才是重点院长你到底要不要标是否含瘦肉精就这么简单的问题好我简单回答要还是不要你要还是不要你国民党开放的美国牛要还是不要院长你不敢让我回答嘛要还是不要你国民党开放的美国牛肉怎么只有标示美国牛因为我们只开放这么少的牛肉进来从16000吨到64000吨民进党民进党民进党的立场是什么你双重标准2012院长你才双重标准来院长你看民进党当时的修正动议是什么要求进口瘦肉精要怎么样标示莱克多巴胺已停售起诉的残留量你们要标到残留量那国民党当时的主张是什么我们禁止开放瘦肉精猪肉那当时你但是院长你竟然你不在台湾现在打脸当时的民进党你在美国啊你现在连标是否含有瘦肉精都不敢国民党我不要求你标到残留量所以国民党有还是没有院长国民党进口你到现在都不敢面对我们清清楚楚麦克潘啊台湾猪就标售不愿意诚实面对国人台湾猪清清楚楚我们都依照法律规定部长这个陈部长委员你还是学法律的院长你可能对细节政策怎么标示查验不清楚我清清楚楚好部长请问到底要不要标是否含有瘦肉精里面大概有一个是强制标示哈那强制标示当然有各样的成分是需要标的那莱克多巴胺并不在我们的强制标示里面就如同我也不会强制标示说抗生素的残留量啊等等但是产地国我们是在强制标示一种那至于是不是要标莱克多巴胺那是一个所谓的自愿标示
好，那你会协助想要做自愿标示的，我们会让他来做。部长，我强烈建议基层接触到所有民众，大家看到卫福部食药署公告标示产地很好，但是你没有标示是否含瘦肉精，民众没办法接受，因为我没办法辨别这个国外进口，不止美国、巴西、加拿大，他们进口的猪肉到底有没有含瘦肉精，这是关键。不要求标到残留量，有含瘦肉精就应该标示，否则民众没有办法选择。那国民党进口的时候怎么不标示？没有关系，部长答得很清楚。哦，我也强烈建议，我相信业者都一定会把它标示出来，但政府依法行政，所以我们都会标示产地，这是美国牛，这是澳洲牛，这是台湾猪，这是美国猪，清清楚楚。台湾猪没有莱克多巴胺。委员，你是学法律的，你还用这样讲法，可惜了，你是学法律。我也很可惜啊，院长，你是我前辈，你也学法律，当律师这么久，这么有行政历练，这么简单的问题你也答不清楚，还说关心猪农，清清楚楚关心让国人可以选择知道他吃的猪肉。院长啊，台湾猪我相信台湾人足够的啦，国人吃台湾猪没有连吃下就知道，那依我还是依我那饲猪的好朋友，台湾猪哦跟外国院长吃下都知道，所以委员你较无这方面的经验，我这个提供你参考。哦，我要忠实的反映民众的心声，院长。各位说明，我就一句话就好。标示莱克多巴，我告诉你，政府应该标示莱克多巴，把责任伤害了台湾养猪产业。但是，你现在把这样的责任推给民众，严格把关，让民众说我有没有办法选择？结果你标示又没办法标示，到底是否含有瘦肉精？院长，健康是人权，不能当成外交谈判的筹码，我们绝对不能被遗弃。我们绝对不会。今天国人在乎的开放瘦肉精猪肉，这是很单纯食安的议题。当国人都要求少吃添加物，要天然自然的食品，结果我们维持十几年零检出禁止含有瘦肉精猪肉，竟然在民进党政府你要全面开放，历史上会记住苏院长、陈部长、陈主委，这一刻你们8月28号竟然让台湾人民吃到瘦肉精猪肉，没有历史。好，谢谢蒋委员，继续请高委员加以咨询。谢谢，请苏院长。好，苏院长，请。院长好，昨天这个媒体杂志有报道一个民调，国人有84.6%支持台美签订 BTA 哦，代表说台湾人其实对于台湾跟美国展开这个双边贸易谈判是有很高度的期待，那这个也是我们现在政府努力的方向。可是同时呢，也做了另外一个民调，就是说如果拿美猪来交换，的话，同意跟不同意的比例大概是各一半哦。但是其实我们从2012年刚刚讲马英九政府的时候就已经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的美牛进口，可是一直到现在2020年已经8年了，大家所期待的 TIFA 或是贸易谈判完全没有进展跟进度，到底原因在哪里？我们政府绝对不是以开放来做交换，而我们对于国人的食安绝对严格把关，那我们也要让台湾能够走得出去，不但是我们希望能够参与国际组织，不是政治的组织哦，比如 CPTPP， 所有的会员国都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的美猪进口，啊，只有我们台湾不要，啊，又要想加入，我们这讲得通吗？所以我们如蔡总统所说，过去的两任总统也都承诺要做，只是当时
的时空跟条件，他们只做了部分。所以蔡总统今天这个决定也坚持做好食安严格把关，我们一定用科学的证据跟国际的标准，不是自以为是制定标准。第三，我们希望也能走得出去，跟国际同步，不能说哎，我的猪肉正要外销你，因为我们猪肉现在可以外销了，我想要外销你，我却禁止你来，这样我们怎么走得出去？是这样。对，所以我们在国际上我们要公平谈判，当然这个关税壁垒也影响我们台湾，不管是我们的工具机、我们的机械业者等等，发现说在这个关税壁垒上是影响我们很多的竞争力。但是国人所期待的 BTA 刚刚所讲的不是拿来做交换的条件，但是我们也期待我们的政府能够加紧脚步，因为毕竟从马英九2012年到现在是完全没有进展，但是现在这个克拉奇来台湾之后好像看到了一线曙光了，不管是这个台美经济的谈话已经开始有展开或是等等哦，那未来这个部分我们政府是不是已经有开始做这样子的一个超前部署跟准备？谢谢。我们政府一直都在努力寻求各种机会，而我们很感谢我们最大的贸易伙伴、最重要的国际友人美国，不但一再的通过友我的法案，对我们友善的法案，同时你看看光上个月初美国的卫生部长来，昨天美国的国务次卿来，你就知道蔡总统这几年的努力已经看出一些成绩，但我们持续会努力，就是希望台湾走得出去，希望台湾有一席之地，而且更稳更大。刚刚苏院长也特别谈到 CPTPP， 这个也是我们也很关注的议题，可是我们就被问到就是说那接下来是不是还有核实的议题等等哦？那关于这个部分政院是不是也做了准备呢？我们始终都是以国人的健康为第一严格把关，我们一直都是希望台湾不只是关起来，我们是要走出去，尤其我们是靠贸易立国，那我们的很多厂商在跟国外竞争的时候，实在有时候他们真的很困难，我们都知道在参加各种场合的时候，他们一再希望政府再多努力一点，所以这一次蔡总统宣布的政策也一直得到工商界很大力的支持，美国以及许多国家也都大力的肯定，所以这只是一个契机，我们也因为这些年来我们惠州猪瘟守住了，口蹄疫拔针成功了，我们可以外销的，此时此刻我们想要销出去，当然我们不能说只有能赚你的钱你不能来，这讲不过去，所以这是把握契机要大力走出去，那我们会做更大的努力，希望国人同胞包括国宴大力支持。好，那刚刚讲这个食安的健康哦，这个当然是大家最关注的议题，那想请问说行政院的食安办公室哦，关于这个美猪议题就是要讨论要不要开放，到现在哦有没有针对这个部分进行讨论或是开过相关的会议？我们做这件事情在蔡总统宣布前，我们都已经做非常认真严肃的盘点，那在有关卫福部也要做相关的预告公告，都还经过相关专家学者的咨议会等等的讨论，所以我们不只是有科学的证据国际的标准，也邀请相关学者专家大家一起针对各方面加以盘整，最后做决定公告，告诉国人我们要怎么样子来做，所以也请委员有机会出去各方面也可以就各方面跟国人同胞报告说，政府一定会守住，一定会努力，请放心。对，就是说食安跟报告，就是说食安办大概下面有一个三部署司的一个协调平台，
那我们跟农委会都在这个平台里面都尽量的沟通，来跟食安办来做报告。谢谢部长，因为我们有发文问食安办公室哦，针对美猪进口相关的作为跟相关的会议的讨论，就没想到食安办公室呢就直接回函给我们，看一下他的公文。本院食品安全办公室近两年并无针对瘦肉精相关议题召开会议，我觉得这样子的说法会让人家误解，好像说我们都针对这个议题完全没有讨论，也会被外界拿来做文章。所以特别针对这个食安办公室，我希望院长能够把这个议题这么重要，结果我们食安办公室好像一副事不关己的态度。当然我相信我们卫福部跟相关部门绝对有做谨慎的评估，可是现在大家就问说我们的美猪的评估报告哦，那据我们了解，美牛进口从2012年到现在，可是呢，我们光是104年、107年、108年这3年间，都有针对这个含莱克多巴胺的美牛进行评估报告，至少就有3份。可是开放美猪这么重大的事件呢，其实到目前为止只有1份108年的一个成大的报告，但是在网络上其实是没有公开的哦。那所以就这个部分，大家就会问说，那食安办公室或是我们相关的政院对于美猪开放的这个评估报告，是不是还有更多的资料能够提供给大家作为这个安心的保证呢？跟委员报告，我们大概101年4月11号就对于在莱克多巴胺在人体里面的残留的安全量，就是 ADI 定立的1微克每公斤每天的这样的一个标准，所以从101年以后，我们就引用这样的一个标准。那中间呢，在国际里面相关 paper 的 review， 我们也不断在做。所以根据108年，再根据这样的标准，跟以往的一些相关的一些 paper review， 我们再根据国恩的摄食量再来订定相关的。所以我们后续会不会再针对美猪再进行相关的一些风险评估报告？因为光是美牛，都已经进口到现在至少都有3份了，104、107、108，甚至进口前也都有。那美猪为什么才1份？那后续会不会继续有这个部分？能不能请卫福部跟我们保证承诺说，因为大家所疑虑的老人、心血管、幼童等等这些比较有可能有高风险性的族群的部分，应该要特别的研究，因为欧盟在这个报告里面是缺少的，也是刚刚所提到说只有6个人，这样的风险评估到底足不足够？那108年的评估报告其实也是一个问号，就是说它的内容的这个精细度其实也不够。那就这个部分，未来大家所疑虑包括坐月子的女性啊等等这些，是不是卫福部能够再针对这个部分能够再有更详细的风险评估报告，让国人能够安心呢？会，如果专家里面认为有在做评估的必要，我们当然是会做。不过基本上在牛肉的莱克多巴胺对于人体的影响，基本上都可以引用到猪肉，因为并没有科学的证据表示说在牛肉的莱克多巴胺的影响比猪肉要来的小，所以这里面这个资料的是可以相关科学性可以互相来引用的。那当然对于特殊的族群，如果需要做进一步的评估，那我们会透过健保的大数据的分析，看看是有相关的必要，然后再跟专家来讨论。对，因为我们对于牛猪是采取不同态度，原因刚刚也提过，就是国人对于猪肉的食用量确实比较大，那所以这个部分才需要特别的去做评估哦。那另外其实我们也一直讲说要跟我们再澄清一下哈，就是说当然这个我们吃猪肉比较多，但吃美国猪进口猪是比较少，所以总量来讲，我们吃牛肉美国牛肉含有莱克多巴胺是64000公吨，那吃美国牛的大概是10000公吨，所以事实上国人饮用的美国牛的含的莱克多巴胺比猪要来的很多。然后刚才猪也报告过，这10000公吨里面只有22%是有使用这莱克多巴胺，所以相对的量并没有比较多。如果量比较多，因为我们其实也在问说要跟国际接轨这个 Codex 的标准哦，但是这个0.01 ppm 这个部分跟所谓10 ppb 哦，大家所质疑的0.0149也可以符合，其实是比国际的 Codex 还要宽松一点点。那我们有没有考虑说用0.010 ppm 的这样子的一个标准来要求这个美国的莱克多巴胺猪肉进口呢？对，当然谢谢委员对这数值的一个精细度哈。不过 ppm 跟 ppb 这两个当然各有选择的一个标准。那 Codex 选择的 ppb， 但大部分的国家现在有在做牛肉、猪肉这相关都选用 ppm。
好，所以当然有它一定的道理。那这里面监管最后小数点后面的一个所谓的整修跟判定，这有一定的科学的方法来做，那都是到了我们的相关的一个极限值。是希望卫福部就这部分能够再考量，不要让人家好像认为说有一个画饼呢。那另外就是说，昨天这个关于猪只哦，到底要不要标示，食药署也做了一些修正哦。但是大家还要问，就是说猪只到底是不是可以食用的部位？因为目前只要求可食用，我们大概是包含在可食用部位。像以前在国民党的时候公布，就把这个牛脂、牛乳排除在外嘛。对。那么这里面并没有，所以换句话，猪脂是属于可食用、可食用的部位。所以我们没有把猪脂排除，就代表猪脂是属于可食用部位，所以就必须要明确标示，对不对？对。比较来注，比如刚刚有问到说月饼哈，长得样的巧贵的东西，也得爱标。代表嘛，所以我们部长在这里明确告诉大家，猪油啊、猪脂这些都是可食用部位，必须要明确标示。因为昨天网络上，我们让大家看一下，在这个 Costco 就是产生了一个争议哦。那这个争议呢，就是它明明是这个加拿大的猪肉哦，但是在台湾分装之后呢，竟然原产地它写台湾，所以大家就质疑说，未来美猪进口会不会有发生这样的事情？明明它的原料就不是台湾，就好像分装之后就变成是台湾猪了，这个就会产生疑义。那我看卫福部动作也很快哦，食药署昨天也赶快修正说，猪肉的标示只能依照屠宰地哦。那所以这个部分是不是未来这样的争议就不会发生了？对，那也是在我们预告之后哈，大家跟我们提出相关的问题，所以我们立即在公告的时候就做了修正。所以这个部分以后不会再发生说美国猪肉进口之后重新加工啊包装之后变成是台湾猪，不会再发生嘛？它原来那一层它还是要标，原来的那一层就是最上层，它的来源国、来源产地还是要包嘛，标嘛。那另外就是说，大家所最担心的就是幼儿啊、小朋友的部分啊，因为小朋友的容受度毕竟跟大人是不一样的，所以当我们第一时间保证说校园的营养午餐都不会使用这个美国猪，会用国产肉品的时候，但是呢，另外一方面大家就问说，那这些幼儿园、安亲班等等这些不在我们的相关的法律范围里面的这些这个学校卫生法规范里面的，有没有可能这些小朋友会使用到美国猪？那我们如何来保障这些小朋友的安全呢？谢谢委员关心哈。那确实，幼儿园还有课后照顾中心的这一部分啊，那么教育部也就依照幼照法，因为原来就已经定有幼儿园这个食材使用的相关的这样的一个指引。那教育部已经也跟各县市会请在这上面依照我们余力使用的这个原则哈，所以我想这部分也请委员跟家长们放心啊，会来做这个严格的。好，我们希望我们能够做更多，让民众安心哦。所以我们就是建议说，我们的食品溯源哦，一定要做好。然后呢，比较口罩，厂商从国外进口肉品，从海关放行，都要线上登录来建立大数据哦，掌握这些进口肉品的流向。那食材溯源的 QR 码也希望能够建立，让民众可以随时去查询，可以了解。我想资讯的公开透明就能够杜绝大家的疑虑哦。那另外产地标示之外，我们也希望稽查的人力跟财力也能够补足，因为我们也知道我们稽查是有限的。那如果说这样产生了漏洞的话，其实只要有一个大家对食安的信心就会产生影响哦。那另外好，谢谢高委员，继续请王委员婉谕质询。主席好，有请苏院长。好，苏院长请。院长你好，委员你好，我相信在这个美猪美牛
极快的在公布这个相关的政策之前，一定是做好相关的准备，而且非常充分的准备。但我们就想请教的是，为什么我们今天的专案咨询到今天早上8:50，接近9点的时候，我们才要能够收得到？那尤其是我们可以看到里面的内容提到说，因为我们必须要跟国际接轨，所以我们知道说有100多个国家与及饮食习惯与我国相接近的日本、韩国都已经开放莱猪的进口。但就我们查询得到的资料里面显示的是，全世界大概243个国家里面有160个国家是禁止使用的，所以我们不知道这个100多个国家数据是来自哪里。那这么仓促的时间内提供我们这个报告，我们根本没有办法去知道报告内容是如何，我们也没有办法去追求事实上的状况是什么。那这部分我们想请问是为什么我们要弄得那么赶？那我们也想知道说，我们可以看得到我想院长一定也知道说，我们这些跟美猪美牛相关开放的规定，其实都在7天内就草的上路，很匆促的上路了。我想院长一定有注意到，也知道这件事情。但是我们看到2016年行政院的函释写道，法规命令草案至少公告周知60天，情况特殊时必须一并公告理由，但这次却只有7天。但我们来看公告的内容，刚才有提到说应该要少于60天的部分应该要载明理由，但是我们并没有看到任何的理由。那这样行政团队没有办法载明理由的原因是什么？困难是什么？为什么我们让这样子卫福部以及农委会的公告都这样直接打脸行政院的函释？啊，谢谢委员。啊，我们送到贵院的报告都依照相关的规定，但因为今天这个是个专案报告，是到我们是因为朝野党团协商之后就已经决定了才加的一个，所以在时间上，一方面我们都尽量赶，能够把它做到好，那这个要很谨慎的，所以我们就照这样的时间送来。如果给我们同意的时间，理解，但是我们还是想知道内容是怎么来的。然后另外早一点送来，另外我们相信在公告之前其实已经有很多清楚的了解了。再请说100多个国家是哪些，也让委员知道。至于说这个公告的期间，我们其实都也经过相关委员，跟委员特别报告哈，我们的是针对国内的莱克多巴胺不得使用做这样的一个预告，基本上这个是一个针对动物用药的这个标准，所以依照农委会有针对我们国内的相关的饲料管理也好，动物用药管理也好，我们都有相关的这样的一个预告的这个期间。行政院那个部分里面，我想它是针对重大的这个经贸，所以我们预告7天，在过去是有案例相关的法规重大命令，并没有只针对经贸。那同时，我们也想提到的是，在立法院过去这个美猪美牛相关的决议，其实也载明了说，应该要经过立法院卫环经济委员会的讨论，经同意后才能开放。又或者是说，当初的附带决议其实也明确的载定说，不得包含了猪肉以及猪牛的内脏。那今天要有所变更，要有所公告之前，不用符合立法院的决议吗？对行政院来说，立法院的决议事项是形同具文吗？还是说只是废纸一张？那为什么这些东西都可以直接违反了立法院的决议、附带决议，而直接跳过这些相关的程序？委员，这个我们对于贵院的尊重，以及依据宪法的规定，我们都是照这样子来走。那贵院的决定的效力等等啊，应该规范的内容跟它的程度等等，也都依据贵院所通过的相关的法律的规定。那我们在政府做相关的这个决定，尤其是这一次美猪美牛，是提升到由总统来向国人同胞报告。那另外一方面，我们也把各种，所以院长您的意思是说，总统藐视立法院的附带决议的意思，说您也只能被迫接受？不是这意思，是说总统是国家领导人嘛？那你看，不是总统天天出来开记者会，天天讲哪一种，可见对这个的重视。另外一方面，像今天，贵院给我们机会来这里跟贵院做完整的报告，并被质询，其实也就是对于贵院的尊重。所以我们仍然认为这些相关的审查程序不应该跳过，所以包括说公告的期间以及违反这个附带决议的部分，都应该要再进行讨论和做出新的决议，才是真正的落实民主的方式。那同时我们也可以看到说，过去在开放美牛美猪的议题的时候，其实公告期限都有60天90天之久，然后甚至到像这次只有短短7天。那相关的部分在二零
2012年的开放的时候，其实也有相关的法案的审查，以及说召开了数场的公听会。但我们可以理解，院长、部长的公务繁忙，没有办法出席我们各委员办的公听会，没有问题。那今天也来这边做专案报告来，让我们立委能够有所了解。但是，是不是应该还是要对国人的意见能够有所聆听，也能够对国人来质疑？所以，未来是不是会有规划由院部主办的这个公听会来对国人说明清楚关于美猪美牛的议题的质疑和担心？贵院的职权行使依据相关法律的规定，那行政院都是尊重。那所以政府是否会未来在补办这个跟人民举办让人民可以发表意见的公听会？因为目前看得到是公告之后，其实并没有主办公听会，那其他各党团举办公听会也都没有办法参加嘛？那是不是能够配合卫福部以及行政院的时间来举办，你们自己来主办这样的公听会，让相关的团体、相关的民众有意见的时候能够来表达？我刚才报告就是说，贵院怎么行使职权，我们行政院都是尊重，相信贵院行政院仍然不认为应该要召开公听会，相关法律规定来进行。所以行政院仍然不觉得需要对国人再召开公听会，让他们能够表示意见。我们今天像这样子，由我来代表行政院啊，竟被书面并做完整报告，且被执行，原因就在这里。我觉得这只有针对立法院来做说明，那但我觉得对国人以及相关的特殊族群等等，包括说猪农啊，还有以及说相关受到可能会受到影响的心血管疾病或是医院等等医疗机构、幼儿园等等，都应该要来有一个完整公开透明的沟通的机会。我觉得这才是一个负责任的态度，所以我们仍然希望能够请求院部能够考虑召开这个公听会，由院部来主责。因为我们召开的其实都会说，你们没有空参加嘛，因为我们不会知道各位院长部长的行事历长什么样子，那我们可以理解说没有办法参加，那是不是你们就应该担起这样的责任，主动来召开这样的公听会，就如同2012年开放美牛的时候一样，召开这样子的公听会。委员报告，我们最近跟所有的猪农座谈已经超过30场，今天现在我都有猪农座谈会，所以我们持续会去做猪农座谈会之外，是不是应该？我可不可以再补充您刚讲的100多个国家？因为外界一直误解说全世界只有26个国家开放莱克多巴胺的猪肉，为什么我们要看？这个是一个错误的资讯。我这边要再郑重的说明，以美国的猪肉卖到全世界有129个国家。扣掉欧盟大概不能使用以外，有101个国家是可以允许莱克多巴胺在他们的国内使用。这个部分可能再麻烦，其中有26个，我们让我们确定它的来源，因为我们看到是大概70几个国家，并不是您说的20几个国家或是100多个国家。我可以提供完整的资讯给委员。谢谢，感谢。所以在公听会的部分，我们仍然希望能够善尽沟通职责。除了猪农以外，还有刚刚提到的各种族群，其实大家都很希望能够反映意见，因为受影响的恐怕不是只有猪农，还有各种相关关心这个议题的人，以及关心食安的人。那我们也可以看到说，其实卫福部说，卫福部以及农委会都说会尽快的沟通和沟通讨论清楚。那我们可以知道。我们可以知道说，像在今天的质询之前，卫福部曾经说他们已经召开了 BSE 的专家咨询会，但是截至目前这份公告也没有出现在网络上，我们仍然查不到也所知不到。想问说，既然已经做了专家会议，那资讯没有办法公开，是因为有什么顾虑，想要隐藏什么，或是有什么黑箱的考虑吗？为什么没有办法公开让人家知道，让大家减少大家的担忧？我们很愿意跟政府一起来努力对国人示意，但是我们显然没有足够的资讯。我们已经开过，在美牛9月1号开过咨议会，9月4号开过的咨议会。那如果有人需要资料，我们会提供给委员。这部分其实应该就要主动提供，那我们也持续的要求要提供，但是目前为止仍然没有看到，也仍然没有收到回应。所以这部分我们很希望说，既然觉得已经做了好充足的准备，那就应该把这样的资讯给国人，然后让大家知道我们到底做到哪些好准，做好了哪些准备，让大家资讯是透明的，这样才有办法能够善尽沟通的可能性。没有问题。那另外就是，我们刚才提到说，在营养午餐的部分，教育部有承诺说，未来会能够补齐餐，未来会保障我们的，含有莱克多巴胺的牛肉猪肉不会进到校园里面去。但是我们可以知道，刚刚提到，我们也听到说，现在目前的落实率大概只有60%。那未来如果要补齐，恐怕会增加预算。那我们有看到院部有承诺说会来补足这个预算，但是我们至今却不知道这些预算从哪里来，会影响到多少。这部分是不是能够清楚的确认说，未来会怎么样有相关的配套措施？跟委员报告，其实整个学校午餐在蔡英文总统的食安乳团跟新农业政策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就是让国中国小3700多个学校180万学童应采用在地食材，在地就是优先采用，当初并非禁止，但是采用非在地食材，实际上虽然是写优先，但是我们跟教育部、农委会、卫福部全部跟所有的食材业者共同努力，所以现在每一个学童他只要用我们在地食材，一天一餐
补助 3.5 块，那这个目前早已有编这样的一个预算在执行。是，了解。那刚刚提到这个落实率当然是60%嘛，那未来希望提高100%嘛，因为要需要禁止所有的这个含有莱猪进口牛猪 的使用在学校的午餐当中，所以未来即将会再提高，所以也需要相关的经费的编列嘛。六成是针对现在使用的食材是国产的，那食材业者在用所谓的猪肉的时候，他一个礼拜5天，他不是每天都提供猪肉，他可能一个礼拜是2天猪肉或是2天鸡肉交叉不同的使用，能否将相关的数据，所以我们都已经有跟教育部跟食材业者甚至食材业者他们全部要来跟我们拜会讨论好怎么大家共同配合，可以让所有的学校都使用我们的国产猪。没错，我们也很想知道怎么样让学校能够完全的配合使用全部的国产猪肉，所以我们也很希望看到这部分的政策的执行面以及规划面都能够清楚的落实，而不是只有口头上说我们会做我们会做，但是完全看不到细项是什么。我们也会怀疑说那这样未来有办法可以落实和执行吗？所以这部分也希望如果已经有这样的相关资讯也能够一并送到我们时代力量的党团或是我的办公室来，让我们大家能够清楚的对国人来说明，而不是只听到一个标志一个标签一个口号。我们很乐意提供所有的这些执行面的资料。同样刚刚其实也有其他委员提到说除了学校之外其实还有很多跟学童相关的安全的问题也应该一并来保障，又或者是说高风险族群，因为我们有看到学者提出来说这个含有来剂的 猪肉或牛肉其实对这个心血管疾病或长期服药者恐怕有一些比较高的风险的存在，所以在未来在法规面上我们也会提出食管法相关修正，直接明确定义应该受规范的对象，包括学校之外还有相关的教保机构、课后班的照顾以及医疗护理机构还有老人福利、身心障碍者等等相关的场所的定义，希望能够不要使用这个含有来剂的猪肉或牛肉。不知道院长这边会不会支持这样法案的通过？贵院的职权行使我们都是尊重，那对于国人食安的把关我们一定严格做到，尤其对于校园、对于孩子、幼儿园等等我们更是重视。谢谢院长支持我们能做这样的修订，在法院上能够更有依据。那另外就是提到说刚刚提到说我们要严格把关，所以不只是产地要标示，未来原料上也要做标示。那我们很肯定也很支持这个严格把关的立场，但是在原料上做标示恐怕就有它的难度，比如说它的加工品它假设是一半来自于美国一半来自于台湾，那它该如何做标示？那这个部分我们想提到是不是只有喊源头要标示原物料要做标示，该怎么样落实该怎么样来进行，我觉得恐怕有执行上的困难，也希望能够清楚的了解。那另外就是说刚才也有提到说在标示的部分一直在吵说是到底是国民党双标还是民进党双标，我觉得不论如何我们支持双标，就是美国猪美国牛不管来自哪里的牛肉和猪肉都应该要能清楚标示是否含有莱克多巴胺。那刚刚主委有提到说如果含有这个莱克多巴胺的标示恐怕会影响到猪农，这也与我们跟猪农的对谈当中其实不尽相同，猪农们其实很期待我们的标示上能够清楚的定义有没有含有莱克多巴胺，那当时他告诉我们的是在座谈会上农委会这边反映是没有办法做这样的标示，那我不知道说刚才委员这边提到主委这边提到说其实将会影响到猪农，可能引起猪农的反弹，我不知道这个资讯是来自于哪里，也想知道为何会引起猪农的反弹。跟委员报告，以去年来讲一整年进口的猪肉大概8万多公吨，其中加拿大37000公吨，加拿大是大部分都不用使用莱克多巴胺，第二名西班牙13000多公吨，因为它也全部不用莱克多巴胺，那只有第三名的美国11000公吨，它才有20%使用莱克多巴胺，因此如果只标示莱克多巴胺，其实反而让进口的这个猪肉的部分会增加而不会减少。如果标示产地来源国，其实对消费者而言，将更一个清楚的选择。第二个，按照食安法，按照 WTO 的规范的原产地标示，全部都是标示产地来源国，所以其实猪农反而是希望标示产地来源国，台湾猪就台湾猪，很清楚。那消费者并不想违背标示的产地来源国，并不代表不能标示含有是否含有莱克多巴胺，因为我们得顾虑到这个高风险族群。假设跟食安有关的话，含有莱克多巴胺的牛肉或猪肉之后，恐怕会造成相关应的健康的风险。我们仍然觉得这部分应该要同时考虑两者都标示，或是能够让人民去选择说他是否吃含有莱克多巴胺的牛肉或猪肉。我觉得这必须是清楚的标示，让人民能够有做选择。那我们也提到说，其实刚刚提到说，我们绝对会清楚的来标示，然后也能够来落实稽查等等，但是我们也知道说，其实口罩国家队是台湾之光啊，但是口罩光是口罩都没有办法清楚的
掌控这个来源地又或者是清楚的稽查，显见我们的稽查能量其实并不充足。那刚刚也有提到说，在这个逐步开放的边境检验中，会抽验前三批，那之后都能够就能够针对这个已经检验过的直接的给予放行。那如果是不在前三批，而后续再加入的厂商，该如何做查验？这部分是不是你能够说明有相关的清楚的政策的配套？不是各个进口厂商的前三批，并不是全部的前三批。好，这是分别。对，那如果这个厂商不在前部的前三批里面的时候，该如何处理？那同时又是未来如何？假设他中间都会查 ，A 公司进的前三批也要查 ，B 公司进前三批也都查 ，C 公司也要查，并不是。好，谢谢王委员。接下去请郑委员立文质询。院长，请。苏院长，好，苏院长，陈吉仲主委，陈时中部长，还有经济部长，经济部长今天没有来，我非常的失望。那经济部次长，好，请他闭起来了，迟早要面对的啦，躲起来算什么呢？院长，今天的报告里面，我其实看得非常的失望，因为呢，里面所讲的话，过去在这个月里头已经重复跳针讲了很多次了。整个完全就是鬼话连篇，我希望鬼月已经结束了，今天我们大家摸着良心说人话。在这里面院长提到了，因为马政府在2012年开放有瘦肉精的美牛，到今天已经8年了，都没事，不要误导民众，牛猪分离，牛猪分离，牛猪分离，牛猪为什么要分离？因为台湾人牛吃少，吃低嘴嘛，为什么刻意漏掉，假装不知道？因为台湾人吃低嘴啦，吃牛少啦。美国的药商莱克多巴胺连卖给台湾养牛的都不卖，因为我们的市场太小了。而且当时马英九政府所开放的是30个月以下的小牛，为什么？为什么？因为它代谢快。瘦肉精不会残留，不只是狂牛病的问题而已，但更重要的是，更重要的是，内脏通通没有进来，脑没有进来，骨髓没有进来，这些高风险高含量的通通没有进来。蔡英文连一个内脏都挡不住吗？美猪挡不住也就算了，内脏也挡不住吗？到底有没有努力？你也不知道啊，你也是临时去用港通知的啊，说起来也很可悲，也很可怜啊。所以不要再误导民众了。或许院长内心一直都是希望符合国际标准，但大家讲太多了啦。2012年7月5号通过了之后，民进党反对多少次，表决多少次反对，2013年还反对，我都不爱跟他讲啊。到2016年，民进党执政了还在反对。当你们的农委会主委讲了以后，民进党多少执政的地方县市马上定出标准要零检出。陈菊也说反对，通通都反对。注意啊，你也不能这么看，你一直到2013年都还一直是反对的啦。你们都有失忆症吗？可以这样子前后不一吗？可以这样子完全没有任何的原则吗？你说现在变了，主委我有听啦，你说现在变了不一样啦，我听了更怕更怕烦恼。你说因为当时你反对的时候，美国人有60%养猪用瘦肉精，现在剩2%而已，不用怕啦，怕死我，
你知道为什么现在剩两成吗？因为欧盟坚持零检出， WTO 败诉了，还是坚持零检出，到现在还是坚持零检出。因为中国大陆坚持零检出，中国大陆有猪瘟啊，没有猪啊，欠猪吧，不是像台湾，台湾不欠嘛，台湾可不可以出口的？欠猪吧，也是要求零检出，所以很多美国的大的养猪户、养猪场啦。联会大家应该知道，当时是用海选的，那我本人并不在那个遴选委员会里面，所以没有这回事。再来就是说，开放瘦肉精的猪，而且是全猪，那国人最关心标示的问题，到底除了标产地，你到底要不要？养猪产业750亿，啊，迄个时阵不是一趴，迄个时阵敢不是一趴，啊，迄个时阵要挡，啊，现在也要挡，啊，哪里不一样？啊，不是拢一趴，我告诉你哪里不一样。当2006年扁政府要开放鸡肉进口的时候，一模一样啦，讲话话拢同款啦。台湾鸡偌好食，美国鸡无人要食啦。即马嘞，即马嘞。占六成，进口的占六成。未来台湾猪如何竞争？你讲迄数字嘛是唔对啊！你讲什么美国猪肉甲台湾猪肉同款计小？怎么能够睁眼说瞎话，欺骗我们的猪农到这种地步？一摆也着想要蛇头吗？750亿的产业，你讲的啊？一摆也着想要蛇头吗？未来如果美猪的占我们的市占率？巧贵冷侠，巧贵啥侠？你几个向上人头都不值得赔，你凭什么在这边说这种大话？你凭什么在这边开空头支票？你过去讲的话拢总白扯，你过去讲的话拢总无法度兑换，你现在凭什么叫我们相信你？老百姓就是不是潘那个，我们就是硬头，你讲什么我们都要吞下去吗？有这么的简单吗？现实没有改变。是民进党政府变了，当年在通过不管是零检出，在通过修法的时候，国会国民党都是多数啊，并没有因为修法就让美牛通通都进来。当年是不分党派一起挡下瘦肉精零检出。那请问换来什么？这里面还有一个重点啊，我看出这边，我看出上细啦。来对港工对外贸易国际接轨，那个次长可以站前面一点没有关系，不要躲在后面来。美猪换什么？川普就反对 FTA， 他就是反对自由贸易，要换什么？我问你 ，CPTPP 你保定讲的啦，这两个。这个倒菜刀什么关系？青菜公公啊，青菜配，这种没有常识的话也讲得出来，从我们的经济部长口中讲出来，怎么会 CPTPP？ 为什么 CPTPP？ 就是因为川普美国退出，所以才变成 CPTPP。你起码给他讲，美猪进来，我们可以参加 CPTPP， 还让别人参加嘞？谁要负责？哪一个人要下台？要下台几次 ？CPTPP 占我们所有的贸易总额25%。RCEP、RCEP 大陆为主的占60%啦，60%啦。请问开放美猪进口可以加入 CPTPP 吗？卖个屁！可以加入 RCEP 吗？十一月马上就要生效了，卖个屁啊！民进党说要新南向，干不是新南向？哪一个东南亚国家可以跟我们签 FTA？ 恁保定敢保证的啊？啊，吃了美猪，吃了瘦肉精，就可以签 FTA， 倒几个 FTA， 东南亚倒几个，你跟我讲，
啊，若拢无咧，卖阁骗啊，唔通阁骗啊，不要再把老百姓当成是傻瓜了。哎，啊，国家海卫福部说30岁的牛长，30个月的牛长大了啦。哦，部长，你是我们的防疫英雄呢，哪会走进走进干？刚没心严重，然后还要作弊，你那逃走这是什么意思？为什么把 PPB 换成 PPM？ 为什么？啊，不是要遵照国际标准？啊 ，PPM 差40%呢，40%呢？你们数学是怎么算的？卫福部为什么还在帮美国人偷天换日？啊，个灌醉哦，哈！今麦10 PPB 还个无，10 PPM 还个无搞，啊，个灌醉哦。阿卡查西扎帕尼，有这么多养瘦肉精的美猪想要来台湾吗？哎，内脏美国无人要爱的啦，迄外俗的，你跟我讲甲台湾的同款，全猪都一样吗？推口的钱嘛同款吗？低头皮的钱嘛同款吗？北来的钱嘛同款吗？卖个骗啊啦，卖个讲这款，我确实听袂落。院长、部长、主委，今天蔡政府通过美猪进来，宣布这个命令，跟当年马英九政府最大的差别是什么？最大的差别就是蔡英文自己本身一再保证、一再承诺，一定倾听人民的声音，一定跟相关产业猪农沟通，一定会让国会监督透明，一定会来反映民意，一定会做好风险评估报告，一定会做好所有怎么样来做损害赔偿，做了没有？通通没有。跳过你苏院长的内阁，他直接决定了。我看到你们这样手忙脚乱，啊，道不清楚，前言不对后语，到底是100亿啊，200亿啊，唔知影。我看了也感觉足悲哀啦，我嘛感觉足悲哀啦。怎么对国人交代？民进党郑重答应国人多少年，超过10年的代志，一笔勾销，翻脸不认账，敢有这款白痴政府？敢会使安尼骗钱？台湾的猪农没安乐，台湾人民的健康是什么？换来美国的 BTA 卖照，后面是不是机改食品要进来？后面是不是更多的农产品要进来？后面是不是台湾整个农业会破产？后面卫福部的健保用药是不是要调涨？弄卖搞假，弄卖搞假戏，老实面对民众。告诉大家，我面对的实况是什么？为什么刺青忽然间所有的公开行程要取消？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到今天，我希望起码院长不要被蒙在鼓里了。蔡英文总统有多大的压力？美国干不是民主政府？台湾干不国会？台湾没有民意了吗？台湾没有国会了吗？台湾没有民主了吗？院长硬起来，我们就做你后盾了。但是如果你们都帮美国政府来这边跟我们宣传美猪有多安全、多好吃，我实在听不下去了。这样去捏美国人的薪水了，不要捏台湾人的薪水了。所以今天我感觉你们在站在这，我不相信你们完全没有良心了。再怎么大的压力，光是突袭全台湾人这件事情，没有说明，没有公听会，没有座谈会，没有风险影响评估，没有配套，没有到国会报告，没有经过国会审查监督，你就欠全台湾人一个道歉。苏院长，请你郑重地向台湾人道歉。尊重咨询。陈部长、陈主委，好。当年杨部长在打美牛的时候，是到美国去勘察所有的牧场，勘察所。
三十个月以下的美牛力的关，当时民众就很紧张，民进党的公关没后来了，也没有内账，美猪怎么管？哦，这个国家对背着今年啦，卖几百、几十万斤，你搞我讲，你口罩对的关没后啊？哎，口罩不能做成贡丸呢，口罩不能做成香肠呢，口罩没有内账呢。你搞我讲，美国猪你可以管得好，那有可能骗三岁小孩吗？不要再自己骗自己了，大家把良心拿出来。作为一个学者，你也是，你可以成为 蔡英文总统的后盾啊，你也是跟我不要接受，这样我死啊，怎么去跟美国人谈判？难道照单全收吗？鬼话连篇，谎话连篇，骗骗骗，北辰进户不道歉就全部下台，下台负责。好，执行期间哈，执行时间呢也要维持秩序哈。好，尊重。做官要有官格啦，要坚持你的良心，坚持你的专业。如果你维持你的原则，你跟总统讲，安尼我注意卖者，安尼怎么叫是男主汉？啊，我安尼是算啥？敢辞职的，曹启宏就这样辞职的，你陈其重就一定要做官司的。为什么不能够朝野一致团结？好，谢谢郑委员。上午执行到此为止，下午2:30继续专案报告之执行，现在休息。